国家有难，匹夫有责。为了抵抗外来者的侵入，作为特种兵的我选择去执行秘密任务，孤身一人直闯秘密丛林，不料让队友出卖中了敌方圈套。当所有火力集中攻击向我时，我没退缩一步，秉着打一个回本，打2个有赚的决心与他们拼了，最终却双拳难敌死。身负重伤后，让对方狙击手找准机会，一枪打中了我的太阳穴。这次要扑街喽！老天爷，我顶你个肺呀！就在我以为我要嘎的时候，一道闪电从天上不偏不倚地向我打来。同学，醒醒！我脑子昏昏沉沉，耳旁传来一阵催促声，声音急切且略带怒意。突闻人声的刹那，一股凉意从我的尾椎骨直窜天灵盖，头皮发麻，如有电流闪过。自己不是中弹又被雷击中了吗？难道这样都没嘎？怎么会有人在自己耳旁说话？难道是被敌方擒了？我猛然惊醒，豁然起身。啊！一声惨叫女声立时传入耳中，我察觉自己的后脑勺重撞上了什么物时。下一秒，特种兵的直觉告诉我，那是人的头部。清醒瞬间，我身体条件反射急速跨前一步，迅疾如风做出防守动作，扭头回望，看清了身后的景象。在我身后，一名女子正神情痛苦，双手捂着自己的鼻子。虽然看不清面容，但通过她清纯亮丽的打扮，可以断定她是个年轻漂亮的女子。我无暇顾及，双眼便迅速扫向周遭。这一看，我内心翻起滔天巨浪。此刻的我并不是处于边境的丛林中，而是似乎在国内某所学校的教室之中。而我正参加着什么考试？我心中猛地一沉，下一刻，一道闪电在我的脑海炸响，大脑如被重锤一般，一阵剧痛。潮水般的记忆汹涌来，无数的画面在眼前一闪而过。原来我穿越重生了，莫名其妙的穿越了。当下的时间是2010年6月7日上午，身体的主人是一名高考生，此刻正在高考的考场上。巧合的是，原主也叫陈峰。刚才被自己撞到的那名女子是本场考试的监考老师，她可能是看出了自己之前的异常，所以来到了自己身后，想要提醒自己。没成想到被突然惊醒的自己用后脑勺重撞上了鼻子，我心中一惊。作为一名考生，竟然在考场上致使监考老师受伤流血，这绝对不是一件小事。同学，你干了什么？一名30多岁的男子快速从教室的另一边跑了过来，挡在了女老师身前。男老师一脸怒容，双目狠狠瞪向我。同学，你叫什么名字？未等我回答，男老师飞快从课桌上抽过我的准考证，扫了一眼。陈峰同学，你刚才是在袭击叶老师吗？没，这是个误会，我绝对没有这个意思。老师，你听我解释啊！还敢狡辩？你说你是什么意思？你刚才的所作所为我都看见了，在场的同学们也都看见了。你要是给不出合理的解释，这事的后果你绝对难以承担。我刚才是睡着了，然后梦游了不？呵呵，梦游？同学，这是高考啊，谁会在高考考场睡觉，还白日梦游？你是在把大家当傻子吗？叶老师，你怎么样？要不要给你叫医生？没事，我没事。女老师捂着鼻子，声音含糊不清。从她痛苦的眼神中便能看出，显然她此刻的感受并不像她自己说的那样。叶老师，你先到讲台上做一会，我马上上报情况，让人来替你。同学们继续答题，不要浪费时间，不要受影响。男老师不再理睬我，快速做出临场安排。我心道糟糕，这事要是被上报，自己及原主的前途多半是废物。高考考场上致使监考老师流血受伤，最轻也得是记大过的处分。另外，正在进行的这一刻肯定也别想再考了。我目光瞟了眼自己身前的试卷，语文试卷卷面雪白，一字未答。这要是不能继续考下去，语文150分妥妥的要被赏个鸭蛋。这都是什么事啊？自己才穿越过来，前途便要莫名其妙没了。作者你天啊，让我重生过来就碰到这么狗血的剧情，能不能往好一点写？不能我可要过隔壁了，隔壁还要人哦。哎，算了，既来之则安之，只能用我的演技和魅力去欺骗，不是去征服他们了。前一秒还在战场上为国奋战的我，下一刻却出现在13年前的高考考场，敌人没歼灭，却把监考老师给弄伤了。两位老师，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也不知道自己刚才是怎么了，迷迷糊糊，神志不清。我听到有人喊我，下意识的就弓起了身，没成想却正好撞到了叶老师。叶老师，对不住，实在对不住，你的鼻子动不动？我在男老师即将走出教室，3两步冲到讲台前，急声解释。我深鞠一躬，诚恳道歉，脸上同时露出委屈巴巴、渲然欲泣的模样。这种程度的伪装，
对特种兵出身的我来说易如反掌。女老师听我诚恳道歉，又见我脸上满是后悔惊惧之色，心头又不由一软。如果就因为撞了自己的鼻子，毁了一个学生前途，她着实于心不忍。叶老师，要不您撸我几拳出气？我爸妈起早贪黑供我读书，就是希望我能考上一个好大学。如果我不能搞了，我得去面对他们，怎么对得起他们呢？我见她异动，声音变得更加哀切。叶老师听我说到父母，又想到当初自己父母也是同样的望子成龙，顿时恻隐之心大动。哎，王老师，我看他已经知错了，而且他确实不是故意的，我也没什么大碍，要不就算了吧，毕竟这是高考，关系一辈子的事。鼻血已经止住，叶老师擦干脸上的血痕，我得以看清她的容貌，眼睛一亮，确实异常的年轻美貌。叶老师，这种学生一看就是问题学生，我见得多了，你不要被他的外表给蒙骗了。这么大的事，按规定我们必须要上报。王老师，就算他骗我，我也认了。咱们做老师的，不都是为了学生好吗？叶老师轻轻一笑，如3月的春风，冰雪消融，暖人心脾。叶老师，你真是，我佩服。那先让他考完本场考试结束后再上报。王老师被说服，退了一步。不得不说，我的运气极好，碰到了2位好老师。转头看向我，陈峰同学，你回座位上吧，先好好把这场考试考完，其他的过后再说。我心下感动，真诚向2人道谢，开始了人生中的第2次高考。前世时，我是2013年参加高考的，当年的我成绩非常拔尖，高考分数稳稳超过清华北大录取分数线几十分。翻开试卷，2010年的高考语文卷映入眼帘，仔细一看，试题却是分外熟悉，我心中顿时一愣。不要问为什么熟悉，作为一名久经题海的高考生，谁还没做过一套5年高考3年模拟？眼前的试卷，即使过了这么多年，看清试卷的那一刻，标准答案仍旧历历在目。我心中狂笑，这张试卷不拿个140分以上，简直天理难容。1个小时后，看着满满当当、写满漂亮行楷的答题卡，我心满意足的搁笔，狠狠伸了个懒腰。这番举动，顿时又引起了一直重点关注我的2位监考老师的注意。王老师生怕我又要整出什么幺蛾子，快速起身，装作巡视考场的样子，逐步靠近。我伸完懒腰，继续老老实实的低下头，认真检查了起来。王老师佯装不经意地走过我身旁，斜眼看向我的答题卡，顿时他被答题卡上那一手漂亮的行楷吸引。好字！王老师暗赞一声，他是个爱字之人，擅长书法，工作之余最大的爱好便是临摹历代大家的书帖。此时见到我的一手好字，心中痒痒，不由多看了几眼。越仔细看，王老师神情越凝重，心中更是连连感叹。一直自认为字写得很不错的他，头一次没了以往自傲的底气。就在我刚检查完，确认没有丝毫错误之时，清脆的交卷铃声如约而至。交完卷，有些磨磨蹭蹭收拾起自己的物品，直到其余考生已经全部离场，我才起身走向正在收拾试卷的2位老师。叶老师、王老师，谢谢你们喽！今天碰到的要不是你们，我真不敢想象会怎样呢。今天的事不管有什么后果，我一定揽在身上的。陈峰同学，你倒是有几分担当，不错。陈峰同学，没事的，我们会说明情况，你不要有任何心理负担，接下来的考试一定要继续努力，考出好成绩哦。叶老师朝我露出一个笑脸，轻声安慰，仿佛刚才的事情从未发生。2位老师，这是我的手机号，有什么情况，2位老师可以随时给我打电话哦。听到2人安慰的话，我心中一松，这回应该搞定他们了吧？呵呵，陈峰，你是个爷们。没有犹豫，王老师接过了我递过来的纸条。叶老师见王老师已经接过，不好意思拒绝，只能也顺手接过纸条，放进了自己的挎包。2位老师能否也给我留个电话号码？今天2位老师的恩德，以后我一定会报答的。哈哈，你小子说话有趣。给，这是我的号码，不过报答什么的就不用再提了。我看你小子的字写得很好，有机会咱们切磋切磋。还有，今天你要感谢叶老师，要不是碰到叶老师这么善良的老师，你小子不但这场考试别想考，后面的麻烦事还多着呢。王老师想也没想，随手拿出一张名片给我。是，王老师说的是，请叶老师一定要给我个报答的机会。我就坡下驴，顺着王老师的话，眼神殷切地看向叶老师。叶老师本不想将自己的私人号码给我，但看见我期盼的眼神，性子偏软的他说不出拒绝的话，于是他也把他的名片给了我。我赶紧接着，定睛一看，叶知仙，一叶知仙吗？不仅好听，还意韵悠长，也就只有这样的名字才配得上她这样的靓女老师。叶老师不仅人善心亮，名字也好好听哦。
叶之星被一个学生当面这么夸，还真是头一回，双颊不由泛起几丝绯红。小呀小，爱郎呀郎，穿越重生在学堂，不怕考试难，我心早已有答案。有惊无险的解决掉足以毁掉一生前途的麻烦事，我心中轻松，嘴里哼着小曲，走在回家路上。峰哥，峰哥，等等我，啥事这么得意？老远叫你也不理我啊！突然走过来一个大胖子，差点撞到我翻跟斗。不用看，只听声音，我便知道来人是谁。王多金，原主的发小兼死党兼两肋可以插刀的好兄弟，身高178，体重破200。多金呐，你多少根？心里没个1、2、3吗 ？Sorry， 王多金口中道着歉，脸上还是笑嘻嘻，没有半点不好意思。你个死肥仔！我一把搂住了王多金的脖子，走，吃饭去，哥高兴，今天我请客，你买单。啊？什么？哈哈哈，开玩笑啦，你个死肥仔！两人勾肩搭背走进了一家饭馆。峰哥，你听说了吗？刚点好菜，王多金一脸八卦，没头没尾来了一句，我一头雾水。听说个什么鬼？你这没头又没尾，我听过的呀。峰哥，我刚听说32考场出了个牛人，考试的时候竟然揍老师，真是我等学渣的楷模哦。考试一结束，这事就传疯了，不知道到底是哪路英雄，竟然如此牛掰。听说还是个女老师，被揍得面目全非，鲜血横流，惨不忍睹。王多金献宝似的将自己听到的八卦道出，一副无限敬仰的模样。32考场女老师面目全非，鲜血长流，不是我吗？直接报我名字得了。我心中一动，瞬间便反应过来，这尼玛事情要大了，怎么会传得这么快，而且还这么离谱？谁他妈的推波助澜，添油加醋？峰哥，你说这人得是什么人啊？敢在高考考场这么窜？我觉得家里3代应该是房东，要不谁敢这么搞？王多金喋喋不休，犹自感慨。是了，峰哥，你看哪个场来着？先前听你说，好像也是30几来着。32？什么32？峰哥，那英雄就你那个考场的，你难道只顾看靓女了吗？多金声量猛然提高，一脸不可置信的看向我。多金，你看我像个狠人不？像个英雄吗？切，峰哥，你平时是很猛，但是我觉得吧，像这位英雄这样猛，你还不够格。我摇摇头，露出一个无奈苦笑。王多金怎么可能还察觉不出我的表情异常？我擦，不会是真的吧？陈峰，你个傻叉，你还真敢打监考老师？你丫是不想活了吗？王多金原地爆炸，胖脸硬生生扭曲，跳脚开骂。多金，你冷静点，搞到我都紧张了。冷静个鬼呀！你个傻叉打老师的时候怎么不冷静？你是哪根筋打错了吗？王多金继续火冒三丈，人被打得什么样了？真是传言的那么惨吗？我们现在去给他鞠躬行不行？哎，还是不行哇！这事得赶紧告诉你老豆，还有我老豆。王多金掏出手机就要摇人，看着王多金焦急模样，我心中一阵感动。王多金正要拨通电话，我趁他一个不注意，一把夺了过来。靠，别玩了哇！都什么时候了？赶紧给我啦！多金，坐下，你信我吗？王多金毫不犹豫地说：“我当然信咯。”那你听我说，事情是这样的。我快速将事情的原委说了一遍，只听得王多金一愣一愣。听完虽然还有些疑惑，因为传言已经完全不是一个样，不过我的人品他还是信得过的。我顶你个肺呀！吓死我这200斤的宝宝了！不说你不是冲动的人，也不知道哪个掉毛瞎乱传。话说这下峰哥你可要出大名了，用不了多久，怕是全市人民都会知道你的英勇事迹。流言就是如此，一件简单的事，经过传播者的添油加醋，到最后早已面目全非。我利用重生的记忆，把高考完美考完。正当我憧憬着大学要去清华还是北大时，却被教育局的人带走约谈。还好剩余的3门考试并未出现什么差池，果然还是那套无比熟悉的试卷。看来老天都在帮自己，自己这回不拿个省文科状元都不行了。随着最后一场英语考试的结束，这一世我的人生转折才刚刚开始。考试结束，学生们纷纷返回自己的教室。对绝大多数学生来说，这将是他们高中生涯的最后一晚，也将是高中3年最放松、最疯狂的一晚。就在这时，一队不合时宜的人马来到了昌城中学3年5班的教室。3年5班正是我所在的班级。这队人马总共有4人，一个学校领导，一个教育局官员，还有2人是身着警服的警察。陈峰同学在吗？4人从前门步入，昌城中学教导主任马红大声问道。见到教室中突然来了这么一群人，而且还有警察，教室内霎时鸦雀无声。我心中一沉，随即我便意识到他们来找自己，很可能与考场上那件事有关。峰哥，找你的娃，你又欺骗哪个靓女感情了吗？一旁的王多金低声悄咪咪问道。陈峰同学到底是哪位？马红见无人应答，又重复问了一句。
顿时，全班同学的目光齐刷刷看向我所在的角落。我就是。我站起身，没有丝毫畏惧的回答：“你就是陈峰。”马红重复确认。我顿时有些白眼，心中有些腹诽。这人莫非是聋子？刚才那么大声，他难道还听不清楚？对，是我。马红与身后几人对视一番，都从其他人眼中看出了惊讶。他们没想到这个学生在自己4人面前还能够岿然不动，不见丝毫怯色。换做一般的学生，早就唯唯诺诺，大气都不敢出了。很好，陈峰，你跟我们走一趟吧。你们什么意思？他犯了什么事？不说清楚不准走哦。王多金见我要被带走，顿时急了，强忍着心中的恐惧，朝着马红质问：“这位同学，你这是干什么？我们找陈峰问点事，跟你没关系，你不要阻拦。”马红没想到竟然还有学生敢站出来质问自己，心头微怒。不行，他是我亲兄弟，不说清楚，你们不能带他走哦。马红等人一时有些发愣，面前2个学生面相、体型截然不同，他们怎么看这2学生也不可能是亲兄弟。不过，如果2个学生真是亲兄弟，当着人家的面，二话不说将他兄弟带走，还真有些说不过去。你们真是亲兄弟？没错，我是他同父异母的亲兄弟。听见王多金正儿八经的回答，我差点没忍笑出声来。多金这小子都这个时候了，还能说出这样的金句。马红4人顿时一脸黑线。这位同学别闹，我们只是找陈峰问点事情，问完他就回来了。一旁的一位教育局官员见状插话道。王多金不死心，还想说些什么，却被我扯了扯胳膊制止了。多金，别担心，我跟他们走，去就回来。说完，我头也不回的跟他们走出了教室。教导处会议室内气氛严肃，长条的会议桌一侧是马红6人，一侧则是我孤零零1人。这场景顿时让我感觉自己像被审讯的犯人，心中不禁浮起几丝疑虑。陈峰同学，你知道我们叫你来是为了什么事吧？众人坐定，居中一人开口问道。我并不认识此人，但见此人能坐在正中位置，而作为学校教导主任马红只能坐在最边上，我便知道此人的级别要比马红高上不少。请问这位老师您是？我是高文，是这次我们市高考的统筹组负责人。听到他的身份，我心中一定，果然这些人是为了考场上那事而来。这位是教育局的高局长，高局长问你话，你一定要老实交代。交代？我闻言眉头微蹙。马主任，那这几位是？这位是教育局的王主任，这是咱们学校的李校长，这2位是市警察局的赵警官和刘警官。马红见我没事人模样，心生一计，想用一行人的头衔挫挫我的锐气，好让我如实交代。皱闻这些人的头衔，我眉头在皱，有些想不通，自己那是怎么会引来这么多当官的？陈峰回答高局长的问题。高局长，你说的是语文考试时那是吧？高文点头。说说你为什么扰乱考场，并且故意伤害监考老师？我见没一条，没想到对方已经给自己定性了。凭借重生记忆，我高考发挥超常，就在我憧憬着要上清华还是北大时，却被教育局的人带走，直接定我罪，我不服报幕。高局长，这其中是不是有什么误会？我当时已经给2位监考老师解释过了，我当时是梦游了，之后我已经取得了他们的原谅。梦游？陈峰同学，你不觉得你这解释太荒谬吗？你自己信吗？还有，我要告诉你，这事不是2位监考老师能说了算的。高文没想到到了此时，我还敢在他们面前扯谎，脸色瞬间严肃了起来。高局长，想必叶老师和王老师已经把事情的前因后果讲得很清楚，我不知道你现在这话是什么意思。如果你想听事情的经过，我可以再讲一遍。耐着性子，我将事情的经过再次原本的还原了一遍。陈峰同学，我们已经看过现场监控，可以确定你当时的行为是有意为之，你的解释并不足以让我们采信。鉴于你的态度，市教育局将会根据你的行为研究决定是否取消你的考试成绩，以及是否进行其他相应的处罚。另外，我建议警察局的同志能够介入一下。半个多小时，高文健一直问不出什么有用的东西，使出了杀手锏。听到竟然要取消自己的成绩，还要让叔叔介入，我心中立刻生出一股邪火。屈打成招，强加罪名，还真是不论在哪里都有。凭什么？我压住邪火，冷笑一声，凭你妄图袭击监考老师，严重扰乱考场秩序，事后不思悔改，拒不交代，对抗调查组调查。会议室内的气氛霎时降至冰点，剑拔弩张。
高局长消消气，何必跟一个孩子置气？咱们这处罚对一个孩子是不是太重了一些？见气氛不对，一直未开口的李校长做起了和事佬。老李，他可不是孩子，我看过档案，他已经年满18周岁，成年人就要对自己的所作所为负起责任。高文的话让李校长碰了个钉子。是，高局长说的对，可他才刚成年，今天才参加完高考，他的人生才刚刚开始，正是大展宏图的时候。我们这个处罚足以改变他的一生，所以还请高局长看在他初犯的份上，多包涵，多理解。年轻人嘛，性格总是有一些的。老李，你这是纵容犯错。就他的成绩以及在学校的表现，你觉得他能考上什么大学，大展什么宏图？再说，明知道他犯错而不惩罚，只会让他的胆子越来越大，说不定哪天就要走上违法犯罪的道路。李校长张了张嘴，默然无语。高局长，不知道你听没听过一句话，莫欺少年穷。你怎么就知道我高考考得不好？难道你能未卜先知？我实在忍不住回怼了一句。哈哈，好，那我等着看你的好成绩。另外，我觉得你还可以回家准备准备，说不定处罚下来，你还得去看守所待几天。高文被我一对，怒极反笑。谢谢校长。话不投机半句多，像场中唯一为自己说过话的李校长到了声线。我起身就要离开。等等，让你走了吗？我刚一起身，高文便大声喝止。怎么？难道你要限制我的人身自由？我看向高文的双眸，寒光闪烁，不经意间流露出一丝杀气。高文看见我杀气腾腾的眼神，心中不由一凛。按道这小子的眼神怎么回事？怎么这么吓人？旁边的两位叔叔察觉到我身上的气质陡然发生变化，也是心下一惊。我见几人神情有异，瞬间反应过来怎么回事。下一秒收敛情绪，杀气瞬间隐藏，恢复了普通高中生模样。这一变化让高文以及两位警察有些不敢相信，怀疑刚才是不是自己眼花看错。把这个签了。高文干咳两声，掩饰自己的失态。我扫了一眼，正是刚才双方的谈话内容，原来是要自己签笔录。快速的浏览一遍，没什么出入。我龙飞凤舞签上了自己的名字，丢下笔，头也不回的离开。走出会议室，掏出手机，我第一个拨给了监考的男老师王轩。我急需弄清楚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喂，你好，哪位？王老师，我是陈峰。哦，是你这小子，怎么有空给我电话？今天考完试，正是你们的最后狂欢时刻，怎么我听你那边很安静呢？王轩的声音很是轻快，从语气中，我很容易便推断出刚才的事与他无关。是这样的，王老师，我也不隐瞒，将刚才发生的事详细复述了一遍。电话那头的王轩一时陷入了短暂的沉默。随后，王轩告诉我，昨天上交试卷之后，他和叶之星按照规定将昨天的事上报了，但他们二人并没有任何的添油加醋，反而替我说了不少好话。按理说，有他们二人的背书，这只是件小事，我应该不会受到什么处罚。电话的最后，王轩神神秘秘地告诉我，这事肯定跟叶之星有关，但跟叶之星本人应该无关。叶之星的家庭背景极不简单。我听到这话，哪能不明白他的意思？重生在这以权势财富论英雄的时代，让我深深感到无力感。正在我一筹莫展时，老师给我带来了希望，没想到半路却杀出3个程咬金。回到家中，我开始闭目回想这2天发生的事，我不由感叹，还是自己的实力不够深厚。普通民众稍稍碰到点棘手的事，便只能任人揉搓。在这以权势财富论英雄的时代，思来想去，我最终得到一个结论：当务之急就一件事，搞钱。我突然想起，前是2010年的夏天，自己所在的小县城发生了一件轰动全城的大事，县城内的彩票站有人中了1000万。我如今还清楚地记得那组中奖号码，我心中激动不已。老天爷赏饭吃，不吃就是罪过。我打定主意，定下小目标，先赚他几个亿，壮大几身实力再说。第二天一早，我到市里找了一家人满为患的彩票站，挤了进去。彩票站老板接过我递来的号码，没任何疑问，干脆利索地给我出了票。我仔细看了一遍，确认号码无误后，转身消失在人流中。走在大街上，我一时有些无所事事，不知该去干啥。正想着叫王多金出来逛逛，突然手机响起来，掏出一看，竟是叶之星。心道一声巧了，自己刚好可以问问他那事。叶老师，你好。你好，陈峰同学，你现在怎么样？昨天的事我都听说了。叶之星声音清脆，略带着些歉意。我本想说自己没事，但转念就想给自己一巴掌。眼下的自己根本没能力解决昨天的事，解铃还须系铃人，想要解决昨天的事，少不了叶之星。叶老师，是我不好。陈峰同学，是我不好，
我没想到他们竟然会那样对你。你别担心，我会想办法解决这事。他本以为考场上那事就是件微不足道的小事，也就没有特别在意。可没曾想，家里的老爷子还有老爷子中意的未来亲家，几通电话打给教育局的人，要求只有一个：彻查清楚，务必要给自己一个公道。于是便有了昨夜我被带走，以及后来的被威胁。叶老师，昨晚来了好多人，他们不仅说要取消我的考试成绩，还要警察将我带走，我很害怕。我声音中恰到好处地流露出一丝恐惧，将自己受到的威胁说了出来。什么？他们竟然还敢威胁你？你不用怕，我绝对不会让这样的事情发生的。叶之星听到我受到威胁，一向温柔的他心中顿时生出一股怒意。今天一早，王轩便给他打了电话，将我昨晚的事告诉了他。但王轩说的比较含糊，并没有告诉他具体的细节。叶老师，我成绩本就不好，要是被取消了成绩，那我铁定是什么学校都考不上，我都不知道以后该怎么办了。我在想，我是不是应该现在就去找工作，免得成绩出来后连个工作都找不着。叶老师，我现在都不知道该怎么面对我爸妈，我真的很迷茫。叶之星听我竟然已经想到了提前找工作，甚至还隐隐表现出绝望，不由得很是着急。陈峰同学，你别多想，事情还没到这个地步。你在哪里呢？我现在过去找你，咱们当面说。叶之星心下着急，此刻他只想与这个学生当面好好谈谈，进行疏导。这个年纪的学生最容易走极端，可不能因为这事酿成什么不可挽回的恶果。听到叶之星主动要见面，我心里顿时有些感动，稍一思忖，继续低沉着声音说道：叶老师，我不会告诉你我在市中心人民公园散心的，你不用过来，我自己随便走走就好。你等着我，我马上过去，一定不要离开。叶之星用命令的口吻交代了一句，便急忙挂断了电话。耳边回荡起电话挂断的忙音，我握着手机，对着空气打出一套无影脚，大吼一声。路过的行人纷纷绕开，露出看疯子一样的怪异表情。半小时后，我在公园入口处见到了一脸焦急之色，匆匆赶到的叶之星。他看向我的眼神满是关切之意，我心头一暖，一时间我看得失了神。陈峰同学，陈峰同学。叶之星走近，见我一副呆愣模样，还以为我是因为深受打击而魂不守舍，小声呼唤了2声。我吞下一口口水，恍然回过神，立刻心道一声糟糕，自己刚才的诸葛样怕不是全数落入了叶之星眼中。尴尬，真他娘尴尬。不过好在我脸皮足够厚，立马转换角色，进入到情绪低落、担心成绩取消的角色中。叶老师，不好意思，我在想事情，走神了。我强行给自己解释一波。没事，我们进去走走吧。叶之星不知我心理活动，倒没有什么疑虑。2人一路往公园内走去，一路上叶之星一路询问着昨晚的细节，事关自身将来前途。我放下多余的心思，正正经经地回答叶之星的问题。问完我，叶之星已经100%确定是自家老爷子以及那家人在其中起了关键作用，或者说就是他们授意做的。一时叶之星心中对我的愧疚之情不由又增了几分。陈峰同学，这事我也不瞒你，之所以会变成这样，是我爸的原因，我替他向你道歉。你放心，我回头会跟我爸解释清楚，我保证绝对不会有人取消你的成绩。叶老师严重了，这是归根结底是我的错，要不是我当时那种状态，也就不会有后面这么多事了。该说道歉的是我给你惹了这么多麻烦。我看着知书达理、人美心善的叶之星，心中赞叹不已。叶之星在我心中的分量再次增加了几分。就在此时，一道极不和谐的声音打破了2人间的融洽气氛。美女，一个人出来逛公园吗？要不跟哥哥们一起走走？3个流氓忽然出现在我们2人面前。女老师找我去公园谈心，却遭到3个程咬金打扰。我仅用一招教会他们做人。美女，一个人出来逛公园吗？要不跟哥哥们一起走走？3个流氓忽然出现在我们2人面前，挡住了去路。见到宛如仙女下凡的叶之星，3人同时露出一脸邪笑，放肆的目光在叶之星身上上下打量。靓女，相见就是缘分，咱们认识认识，加深一下这份缘分。不如我请你去吃饭，顺便喝2杯。领头黄毛露出一脸猥琐笑容。让开，不然我可要报警了。叶之星下意识将我往后拉了下，我心下再次感动。这种时候还想着学生，这样的好老师可不多了。哟，美女脾气还不小，还报警？咱哥几个只是想认识一下美女而已，又没干什么坏事，可不怕什么警察。黄毛突然伸手，毫无预兆的朝叶之星脸蛋摸过来，叶之星顿时吓得花容失色，身子不由往后退了一步，差点摔跤。我正要出手，黄毛的手来到了一半，便又缩了回去。
随后3个流氓神经质般哈哈大笑起来，我心头顿时火起，我站到了他的前面，将他保护在了身后。给我让开！我双眸射出2道冷冽寒光，冷冷朝3人说道，杀气渐露。靠，你小子算哪根葱，毛都没长齐，就想学人家英雄救美。识相的赶紧给你爷爷我管，别打扰爷爷我，与美女亲近。觉得丢了面子的领头黄毛满嘴脏话，骂完之后仍觉不过瘾，突然一巴掌拍向我的面门。正要发飙之时，我忽然感觉自己的胳膊被叶之星又拉了一下，转头看去，只见叶之星一脸担忧之色。陈峰同学，要不我们还是报警吧？叶之星说着，掏出手机就要拨打报警电话。3个流氓见叶之星真要报警，顿时就不乐意了。3人迅速围了上来，伸手就要去抢叶之星手机。我闪电般出手，3声响亮的巴掌声响起。靠，臭小子，你找死！兄弟们，干他！话音刚落，3个家伙各自从后腰处摸出一把匕首，眼露凶光，再次围了上来。我眉头皱起，没想到3人竟然如此胆大妄为，敢在光天化日之下亮刀。叶老师不用怕，你先退后，我来解决他们。我退后一步，朝叶之星递去一个放心的眼神，示意他退到一旁。随即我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踢出一腿，隐隐有破空之意。这3个家伙在不到2秒钟之内被我迅猛无匹的一腿踢飞至2米开外。啊！身后的叶之星惊叫出声，他没想到我这个看似很普通的学生，不过短短数秒，只踢出一腿便能将凶神恶煞的3个流氓碾压，这着实大大出乎了他的意料。叶老师搞定了！我打完收工，邀功似的对着叶之星咧嘴一笑。陈峰同学，那接下来怎么办？叶之星心有余悸之余，轻声问道。我笑笑，没有回答，走向正试图努力爬起来的3个家伙。你要干什么？别过来！3人见杀神般的我在靠近，以为他还要继续揍自己3人，顿时3脸惊慌，屁滚尿流，手脚并用往后爬。这就怕了？刚才你们仨不是很牛吗？我嘴角斜斜一笑，瞬间冰冷的眼神顿时让3人心中大喊：滚吧！以后别再让我看见你们仨，见一次我就揍你们一次！3个流氓如蒙大赦，顾不上拾得自己掉落的刀，立马灰溜溜撒丫子逃命。陈峰同学，你怎么会有这么好的身手？叶之星诧异问道。如果我说我从小天赋异禀，被一位德高望重的武术名家收入座下，10几年勤学苦练之后，如今已经神功大成，叶老师你信不信？我突然意识到自己在叶之星面前暴露了，心思急转，张口就来，企图蒙混过关。信你才怪，你刚才的招式干脆利落，丝毫没有拖泥带水，不像是武术流派的功夫，反而有些部队风格，我猜的对不对？我心中一惊，又是一叹，没看出来叶之星竟然有这份本事，自己刚刚只出了2招，他竟然就能从其中看出自己的身手来历。叶老师神目如电，一眼就看出我身手的来历，在下佩服，实在佩服。实不相瞒，我从小就非常痴迷特种兵电影，刚才的几招都是我从电影中学的，是不是很威？既然已经被看出，我没有否认，立马又嫁接了另一个借口。穿越而来，我根本无法解释自身身手的真实来历，情急之下只能瞎辩。陈峰同学，你是在敷衍我吗？还是说你觉得我不可信，这事不能告诉我？叶之星有些失望地叹了口气，见他露出失望表情，我一时有些尴尬。叶之星还真是不好糊弄。突然我眼前一亮，有了主意。好吧，叶老师，我跟你说实话，我的功夫都是跟我叔学的。我叔是一名退伍军人，原先在部队当过侦察兵。你叔？你这次说的是真的吗？真的，绝对是真的，我可以发誓。我信誓旦旦，就要举手起誓。那你为什么一开始不说？我最不喜欢别人对我撒谎。我这位叔叔是在侦察连服役，以前的侦察连你知道吗？相当于现在的特种部队，需要经常执行秘密任务。我叔他虽然已经退役，但他服役期间执行过的任务至今还是处于保密状态。他本人也被组织上要求不能向外界泄露任何一点信息，包括他在部队掌握的技能。我这几下是我死缠烂打让他教给我的，我现在告诉你，已经是泄密了。我的话半真半假，口中的叔正是王多金的父亲王大宝，确实当过侦察兵，手底下有真功夫。但至于后面执行任务保密一说，就纯属我瞎编。打住，既然涉密，那就到此为止，我不问了。你身手这么好，以后上了大学，不知道要吸引多少女同学哦。我中了大奖，想把奖金存进银行，没想到在银行却遭到这样的待遇。回到家，已经接近晚上9点了，小心翼翼地将白天买的彩票拿了出来，
又将电脑打开。一向心理素质极佳的我，却止不住的有些激动、焦急。终于，晚上9点半，最新一期的开奖结果出来了。看着电脑屏幕上那串熟悉的数字，我的头皮瞬间如有千万道电流游走，酥麻到几乎爆炸，心脏在1秒钟之内直线加速，剧烈的砰砰狂跳，几乎要从嗓子眼跳出。中了，真的中了！100注，1注1000万，整整10个亿！我瞬间激动的像个150斤的孩子，在房间内疯狂挥舞拳头，无声狂吼。之所以不敢出声，是怕引起爸妈的注意。饶是我心理素质过硬，这一夜我也几乎没睡。次日一早，精神却仍旧异常亢奋的我，拿了一个书包，匆匆出了门。看着这2天有些异常的我妈有些疑惑地问我爸：“陈峰是不是有什么事啊？总感觉他这2天有些不一样呢。”女人的第6感就是不一样。能有什么事呢？刚高考完，肯定是找同学玩去了，你就随他去吧。我爸不以为意。出了小区，我打车直奔江南省彩票中心。不一会，出租车在江南省彩票中心门口路边停下，就近找了个公厕。我快速换上身后背包中的旧衣服，又戴上帽子，将自己伪装了一番，慢悠悠晃荡到彩票中心门口，确认没什么异常后，闪身入内。当工作人员得知我11巨奖得主出现后，整个彩票中心一阵骚动，众人纷纷上前围观，想要看看巨奖得主是何方神圣。我全程低着头，围观人群见我这副形象，问什么也一句不回答，渐渐便没了兴趣，嘟囔了几句后纷纷离开。领奖进行到最后，当工作人员万分期待地询问我是否要捐款时，我毫不犹豫地拒绝了，1毛不捐。这波操作顿时让彩票中心工作人员不敢置信，原本客气的笑容僵在脸上。我不以为意，懒得搭脸，只想以最快的速度拿到支票。终于10几分钟后，一切手续办妥，我拿到了那张属于自己的支票，总共10亿，交税20%，所以支票上实际到账的金额只有8亿。将支票揣进兜，出了彩票中心，我径直走向旁边100来米处的某家银行。自己正好有这家银行的银行卡，可以最快的把支票落袋为安。走进银行大厅，办业务的人不少，但办事窗口只开了2个。我耐着性子取号之后便排队等待。半小时后，2个办事窗口竟然1个号都未办完。此时大厅中排队的人群越来越多，身揣天文数字的巨款的我心中开始渐渐有些急躁。此时一个秃头中年银行领导带着2个西装革履的下属来到大厅巡查。见机，我凑了上去。表，这几个窗口不开的吗？大家伙都等着办事，这人是越来越多了不？秃头中年领导听到有人搭话，斜瞟着上下打量了我一番，捋了捋额头并不存在的头发，漫不经心而又高高在上的开了口：“我们银行有自己的安排，你取了号等着便是，急什么？会轮到你的。”说完，秃头领导带着2名下属就要离开。不是我着急，而是你们这办事效率太低。我半个小时前取的号，到现在前面的人一个没少。都说顾客就是上帝，你们这是把自己当上帝了吧？呵，上帝救你吗？我们银行规定就这样，能等你就等，不能等，门在那边，好走不送。秃头领导一脸鄙夷，手朝大门指了指，意思不言而喻。真是狗眼看人低。就在此时，一辆宝马车飞速驶来，停在了银行门口。银行保安正要上前撵人，却见秃头领导飞似的冲出大门，大骂保安：“你们眼瞎了吗？”气还没捋顺，已经换上一副卑躬屈膝的谄媚脸孔，舔着脸向宝马车上走下的一位中年贵妇点头哈腰：“哎呀，李总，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快，里边请，里边请。”呵呵，赵行长，这个月业务有点多，手头需要的现金也就多了，没办法，我过来取点现金。李总可真是生意兴隆，日进斗金啊！取钱这种小事哪用得着李总您亲自来？您安排手底下来个人就成，我们一定服务的妥妥当当。赵行长恭维着，殷勤地引着贵妇迎进门。贵妇李总进门，看到人满为患的大厅，顿时蹙起了眉头。赵行长，这么多人，我这排队要排到什么时候啊？李总有些不悦地皱起了眉头。李总说的哪里的话？您是我们行 VIP 中的 VIP， 哪能让您久等？小王，赶紧通知下，让里面马上加开一个窗口，专门给李总服务。赵行长话说得漂亮，立马吩咐了一个跟在身后的下属去柜台里面通知。李总蹙着的眉头顿时散开，
露出满意的笑容。赵行长，那就太感谢了。不过这会不会不太好？大家都还等着呢。没什么不好意思的，顾客就是上帝，全心全意为顾客服务是我们行一贯的宗旨。李总，您这样的贵客可是我们的衣食父母，哪能是一般人能比的？我们当然得服务好。赵行长脸不红心不跳的拍着屁。里面的工作人员得了通知，2分钟不到便准备好了一个窗口，朝赵行长示意，一切妥当。赵行长谄笑着将李总迎向那处窗口，突然眼前一闪，一个人影挡在了他身前。重生的我在高考后逆袭，刚中大奖，下一秒家里就出事了。赵行长定睛一看，正是先前那个追着自己问的年轻人。小伙子，让让，别挡道。我想问下，为什么这位女士一来就有专门窗口可以办，而我们这些人却还要在这等？去，一边去！李总什么身份？你什么身份？你能比吗？李总别管他，您这边请。哦，原来你们银行是看人下菜呀！所谓的为客户服务，其实就是为有钱的客户服务。我做恍然大悟状，声音大了几分，一时引来排队人群纷纷侧目。赵行长的脸顿时由晴转阴，双眼冷冷盯着。小伙子，你怎么回事？来我们这里是想闹事吗？呵呵，闹事？我是来存钱的，他是来取钱的，怎么的也是存钱的，给你们带来的利益更大吧？怎么他一来就有专窗服务，而我们却还要苦哈哈的等着？这不公平吧？公平，小伙子，这个世界上哪有什么公平？条条大路通罗马，有的人出生就在罗马，而有的人出生就是牛马。你觉得这公平吗？那边有存款机，你不想等可以自行去那边存。我警告你，不要再大呼小叫，要不然我让保安轰你。呵呵，你确定不后悔？赵行长闻言，再次上下仔细打量了我一番，全身上下的型号加起来不超过200万。能有多少存款？别废话，我现在不招呼好这位，我才会真后悔。呵呵，那我走了。门在那边，好走不送。我算是好好体验了一把银行的区别对待，见识了一番世态炎凉，头也不回地走出了银行。出门走了几百米，便来到了昌城银行。大厅中等候办理业务的人同样不少。我扫了一眼，所有的窗口都开着，大家井然有序地排着队。比起刚才那家银行，不知道好了多少。我刚想自行上前取号，就有一位热情的小姐姐迎了上来。先生，请问你要办什么业务呢？我想开张卡，顺便存点钱。好的，您这边请。来到柜台，我掏出了那张8亿的支票，放在了柜台上。美女，麻烦你帮我存点钱。好的，没问题，马上帮您办理。可是当他拿到支票，看见金额的瞬间，他傻眼了。一个8，10个0，去掉小数点后的2个0，那就是整整8亿元。8亿！小姐姐震惊的差点当场石化。先生，您确定要全部存进去？是的，我确定。好，您稍等，这么大的数目，我得请示下我们领导。OK，脑怕崩。我笑着点头同意。得到同意，小姐姐一溜烟往柜台后的内部办公室跑去。没一会儿，一名30出头的少妇跟着小姐姐重新来到柜台，微笑点头示意之后，少妇拿起桌上那张8亿元的支票，仔细辨认起来，再三确定支票不是伪造。少妇脸上的震惊之色同样难以掩饰。陈先生，抱歉，因为您的存款金额过于巨大，我得再请示下我们行长，麻烦您再等等。少妇露出一个歉意的笑容。我没想到存个钱还这么麻烦，顿时眉头皱了起来。少妇见我这样的表情，以为我不高兴。陈先生，能否请您移步我们的贵宾室稍事休息？我马上通知我们行长，很快。我只能点头同意。不一会，少妇就领着我走进了贵宾室。贵宾室别有洞天，里面的装修用奢华来形容也毫不为过。没多时，迎面走来一位30岁左右的干练女子。陈先生，您好，我是这家支行的行长李姿，很高兴认识您。我稍稍有些吃惊，打量了一番眼前这位自称行长的女子，没想到她如此年轻。李行长，很高兴认识你。陈先生，我们坐下来谈吧。冒昧问一下，不知道陈先生对于您的这笔资金有没有什么规划？听到李姿的询问，我一时不由也陷入了沉思。这个暂时还没想好，不过肯定要做点投资。接下来半个小时，李姿亲自上阵，为我详细介绍了10几种不同的理财方案。我也不得不佩服李姿专业素质过硬，普通人被他这么一顿忽悠，绝对是恨不得将身家性命都填进去。我并未打算将所有的资金都投，最终在李姿幽怨的眼神中，我只购买了1个亿的1年期理财产品。
临走之前，李子将自己的私人手机号给了我，并提出个人请我吃饭。虽然美女邀约是一件很赏心悦目的事，但眼下我还真没那个心情。回到家时，天已经快黑了。刚进门就看到原本温婉大方的老妈，往日里脸上总挂着的笑容不见了。我喊她好几声都没反应过来，一副心事重重的模样。往日风趣幽默的父亲，今日也变得格外的沉默，眉宇间透露出的一丝忧色，藏也藏不住。我心里暗道糟糕，难道出事了？刚满18岁还是高中生的我，得知父母出事后，我靠自己的能力轻松帮他们解决难题。老爸老妈，发生什么事了吗？你们这是怎么了？听到我关心的问话，我妈开口想要说些什么，却被我爸一个眼神制止。爸妈，你们有事瞒着我，对不对？我看见爸妈异常的举止，心中更加笃定，继续追问。呵呵，能有什么事？你妈这2天身体有些不舒服。对了，陈峰，高考成绩没几天就要出来了吧？你有没有选好喜欢的大学呢？我眉头一皱，察觉出老爸是在刻意岔开话题，隐瞒自己。稍一思忖，便不再追问。我突然想到一个人，王多金的爸，王大宝。我王叔，他是我爸过命的铁哥们，他铁定知道自己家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心下打定主意，等一下找王大宝打听。我觉得我这次考试发挥的非常好，考个清华北大不是问题。听我口气这么大，我爸顿时来了兴趣。儿子什么斤两，他当父亲哪能不知道？好大的口气，你该不会是哄我和你妈开心的吧？对呀，陈峰，以往你的成绩可一直不太好。哪能骗你二位？高考事关重大，我心里有数。以前的考试我都是闹着玩的，这次我可是拿出了全部实力。我有信心，这次绝对比以往任何一次考的都好。您二位等着我的好消息就可以了。不考个清华北大，我陈峰就不是你们的儿子。我信誓旦旦的保障。你个臭小子！我妈听我前面说的认真，后面又开始打混，故作生气的模样。我爸也是有些哭笑不得的笑笑。经过这一番话，让原本有些愁苦的家庭氛围又恢复了几分往日的欢乐。程峰，不管考得怎么样，你都是爸妈的好儿子，我们不要求你考什么名校，只要你过得开心就好。说来也奇怪，其父母都是望子成龙，望女成凤，巴不得自己的孩子出人头地，但我爸妈却从来没有过这种要求。不一会，我就找了个理由回房睡觉了。一进屋，我便拿出手机打给了王多金。喂，峰哥，你终于想起我了哇！白天给你打那么多电话，怎么你都不接的呢？电话里传来王多金埋怨的声音。确实，白天忙着领奖和存款，王多金期间给我打过几个电话，都没有接到。白天有事没注意到。先不说这个，你爸在不在家？睡了没？我爸刚到家，还没睡，咋地？峰哥，你有事找他，要不要我把电话给他？不用，我马上过来。你让王叔等我。我挂断电话，蹑手蹑脚的出了门。刚到楼下，就见到了迎面走过来的王叔。想必刚打电话过去时，他就已经猜到了我的来意。叔，我家发生了什么事？您能告诉我吗？这个嘛，王大宝有些犹豫，还没想好要不要告诉我。毕竟他爸之前交代过，不要让孩子们知道。叔，咱们两家的关系就不用我提了，在我心里，您就是我亲叔。我知道我家出事了，但我爸妈怕我担心，不肯告诉我。叔，我已经成年了，你们不要再把我当孩子。我能扛事，家里的事也有我一份责任。王大宝看着眼前与自己亲儿子无异的侄子，发现他是真的长大了，心性也成熟了很多，叹了口气。程峰，这事本来不该我说的，你爸妈不告诉你，自然有他们的道理。不过看你已经这么懂事，我就跟你说了吧，你爸公司遇到了很大的困难，要批运到欧洲的货，在索马里遭了海盗，被劫了。这批货是你爸砸重金准备的，货值上千万，不仅把你爸公司所有资金掏空了，还在银行做了贷款。如果一切顺利，这笔生意会很大赚一笔。但现在被劫，拿回来的希望非常渺茫。就算拿回来，货物也已经逾期，欧洲那边的客户已经等不及了，要起诉你爸赔偿相应的损失。虽然货物买了保险，但想要拿到赔偿款也很困难，即便能拿到，也要耗费很长时间。这一来一去，你爸的公司根本撑不住。你爸本想再找银行贷款的，但那些银行听说了货物被劫的事，觉得风险太高，没一家愿意帮忙的。我今天也在到处找人，但没什么效果。我这边能拿出300万，要补上这个窟窿，
还远远不够。这些狗的王八蛋家伙，平日里没少请他们吃喝玩乐，公司好的时候上赶着要借钱给我们，一遇到什么困难，一个个躲得比他妈的兔子还快。王大宝愤愤骂了一句。我听完，心里大大松了一口气。既然只是钱的事，那对现在的我来说就不是事。叔，这是需要多少钱能摆平？至少2000万，客户那边赔偿损失是大头，合同太苛刻，出现这种情况需要赔偿货价等值的现金，这就是1000万。你爸公司还贷了不少款，后面还要继续运营，至少还需要1000万。听到只要2000万，我彻底放下心来。叔，2000万真的够了吗？2000万能保证公司不倒闭，继续运营下去。想要恢复好转，至少得3000万吧。3000万，好，这事我来解决。3000万说在我口中就像3000块一般轻松。你来解决？你毛头小子一个，拿什么解决呀？叔，谢谢你，我有办法。说完，留下一脸懵逼的王大宝。我转身就回了家。次日上午，我爸妈一上班便关在办公室中商量对策。正在两人一筹莫展之时，公司财务经理老张火急火燎地冲进了办公室。老板，咱们有钱了！刚才接到银行电话，咱们公司账上到了1个亿，我刚刚已经登录网银确认，是真的。什么？什么？他们夫妻2人听到老张的话，同时一脸震惊，几乎有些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查到资金来源是哪里的吗？付款人是谁？夫妻2人短暂震惊后，我爸问出了关键问题。一个个人账户打过来的，账户名是您儿子的名字，陈峰。什么？他们2人再次被老张的话震惊。我爸拿出手机快速查看，迫不及待想要看清楚，确定真是我的名字后，夫妻2人一时面面相觑。就在此时，我爸手机剧烈震动起来，看了一眼屏幕，正是我打过来的。与我妈对视一眼，接通了电话，开了外音。老爸，我刚给咱家公司账户转了笔钱，1个亿，你让公司财务看看有没有到账。前一秒还在邀请我吃饭的女神被我拒绝后，下一刻与歹人同台，却被下了药丸。我飞奔过去。程峰，那笔钱真是你打过来的吗？你哪来这么多钱呢？陈峰，你告诉妈，你上哪弄的这么多钱？你是不是做了什么不该做的事啊？妈，别急，你别急，你放1万个心，这钱都是我的，绝对没有问题。一时半会跟你们说不清楚，我马上去公司，到了再跟你们细说。好，那你赶紧过来，路上小心点，我和你爸等着你。挂断电话，将老张支了出去。夫妻俩便开始猜测起我的这笔钱的来源。可思来想去之后，他们想破脑袋也想不出这笔钱儿子究竟是从哪弄来的。还是等陈峰到了问他吧。我爸叹了口气，夫妻俩结束了猜测。其实还有一种可能，2人都已经想到，但又都默契的没有提起，因为这种可能对夫妻俩来说是一个禁忌。2人当初被迫离开那的同时，被迫发下毒誓，此生永不对外人提及那里。半小时后，我来到了自家公司。咦，陈峰来了，小帅哥，好久没见喽！高考考得怎么样啊？一踏入自家公司，几名早就认识我的老员工热情的起身与我打招呼。一阵寒暄过后，我进了老爸的办公室。那些女员工见我离开，却反而更加兴奋起来。他就是老板的儿子啊，长得可真帅，没有一点架子，感觉人很不错。你们怎么跟老板儿子这么熟？新来女员工有些花痴的拉着老员工问东问西，打探起我的信息。你们可别花痴了，老板的儿子今年才18岁，年纪比你们可小了好几岁。我听说他成绩不太好，如果没考上，不知道会不会提前来公司接班。3个女人一台戏，众人的议论声顿时变得一片热火。此时的我正老实的接受来自爸妈的盘问。当得知自家宝贝儿子竟然就是这几天轰动全国的10亿彩票巨奖得主，他们夫妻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陈峰，你不会是骗我们的吧？老爸、老妈，你们看这张照片。我掏出手机，翻出自己特意拍下的支票照片，递到爸妈面前。这下，夫妻2人最后一丝疑虑也被彻底打消。好儿子，你救了公司，也救了咱们家。我爸声音止不住的有些颤抖。什么就不救？爸，我可是你儿子。对了，这是我存钱的银行卡，妈，先放你那。我妈摇了摇头。陈峰，公司有你今天转过来的资金，现在的困难都能解决。这钱是你得来的，所以
卡还是你自己拿着，想怎么花你自己安排。爸妈相信你不会胡来。听到老妈的话，我心中大为感动。爸妈，你们放心，我绝对不会乱花1分钱。好了，既然公司的困难解决了，今天又正好周五，我提议今天提前下班，公司所有人一起出去庆祝庆祝。好，听你的。团建聚餐的地点就选在距离公司不远的一家豪华5星酒店。席上，我爸作为老板，宣布了公司困难已解决，并且资金比以往更加充足的好消息，同时还鼓励大家安心做事，一起将公司业务做大做强。菜过5味，我实在憋不住，起身前往卫生间。正要踏入卫生间，耳廓一动，里面传出2人压低声音的淫笑。我脚步一滞，竖耳倾听。老弟，刚才那东西已经放进去了，再过一会儿药效就上来了。嗨嗨，还是老哥眼疾手快，这娘们可真他娘的诱人。刚才桌上看他那媚样，我他娘差点就忍不住了。老弟也不想想，李子他可是咱们行的行花，多少人垂涎欲滴，年纪轻轻就成了重点支行行长，也不知道被前面那几位占了多少便宜。是啊，这次终于轮到咱哥俩了，年度考核他想再进一步，可不得进咱们的手，哈哈，和尚摸的，咱们为啥摸不得？哈哈哈，老弟说的对，咱们下午可是有福了。牡丹花下死，做鬼也风流，我已经在楼上开好了总统套房，今天一定要玩个尽兴。老哥，那东西效果怎么样？老弟放心，那东西我托人从国外带的，前2天我已经试过效果了，保证他醒来之后什么事都记不起。哈哈哈，原来是2个老色批在商量着给人下药。我眉头一蹙，因为听到了李子的名字，而且也是一名银行行长，已经有70%的把握确定这个李子是他认识的那个李子。心思一转，不动声色走进卫生间，沆瀣一气的2人忽见有人进来，立即噤声，脸上淫笑一滞，皱眉看向我。见是个面容稚嫩的年轻人，2人便放下了心，草草收场离开了卫生间。我不紧不慢跟上2人，打算看看情况。原因是因为我去五谷轮回之处时听到2个油腻大叔的秘密，悄悄跟过去发现受害人竟是美女行长，所以一不小心就把他给救了。没想到他醒后给我说出的话，让我当场无语。没走多远，2人进了一个包房。我左右看了看，走廊空无一人，一个闪身便进了包房。包房中2个老男人已经一左一右坐到了李子身旁，佯装关心，欲要对他上下其手。李子此时只觉脑袋昏昏沉沉，全身乏力，但好在还保留着最后一丝清明，察觉到2人不怀好意。李子正拼命阻挡2人袭来的魔掌，2人正想进一步动作之时，突见一道人影闯入包房，猛逼之下伸出的魔爪停在半空。我一言不发，闪身而上，一巴掌一个。你是谁？为什么闯进我们的房间？被打的中年男人大怒，拍案而起，指着我怒喝：我是谁？你们管不着！你们俩用下药这么卑鄙的手段欺负一个女人，可真是牛逼！你胡说什么？什么下药？谁下药了？小伙子，话可不能乱说，小心祸从口出。2人的诡计被人戳穿，心里顿时有些慌张。脑袋昏昏沉沉，全身绵软无力的李兹之前已经察觉出有些不对，奈何药效已经发作，意识已经模糊，根本无力反抗。意识模糊中，他察觉到有人闯入包房，声音有些熟悉，但此时的他根本想不起声音的主人是谁。但他可以确定一点，来人是自己脱离魔掌的救命稻草。麻烦你救救我，救救我！放开他，不然我报警了不？报警？那你试试，你不请自入，闯入我们房间还袭击我们，我倒要看看警察来了帮谁。中年男人听到我要报警，一点不慌，反而有些有恃无恐。小子，识相的赶紧给我滚，要不然让你好看！肥胖男人盛气凌人，反过来威胁我：敬酒不吃罚酒。啪啪2声，又甩了2人2个大耳光。李子，我们走。我在李子耳旁耳语一句，便要将李子扶起。肥胖男人抄起一瓶酒向我打过来，我哪能被他得逞，手上扶着李子，一脚踢向肥胖男人。肥胖男人200来斤的肥胖身体瞬间化作一道弧线，向后倒飞出去，落在地，脸色一片青紫，大口大口喘着粗气。此时的他感觉自己的5脏6腑都已经移位，轻松解决掉肥胖男人。这边中年男人正想举起瓶子从后面偷袭，我滚了2身，没等他下一步动作，又一脚踢出，把他踢出几10厘米远，干脆利落的解决2人，
我扶着李兹朝外走去。臭小子，敢打老子，有种留下你的名字，老子一定让你全家不得好死！稍微缓过来的肥胖男人见我要走，恶毒咒骂。我本不想理会，但听他话中要挟自己家人，眉头一皱，停下了脚步。家人是我的命运，我不想因为今天的事给爸妈带去不必要的麻烦。把李兹安顿好，我从桌子上拿了一把刀向他走去。有种你今天弄死我，只要我今天没死，总有一天我会弄死你。他话没说完，我手上的刀立马丢向他，只不过我故意控制了刀的方向，往他后面丢去。你知道我最恨别人威胁我什么吗？我最恨别人用我的家人威胁我。以你的能力，想要查出我是谁不难，你可以尽管去查。不过现在开始，如果我的家人但凡出一丁点意外，我都会算到你的头上。这一刻，肥胖男人彻底走了，极度害怕之下，绝望地闭上了双眼。我收回了手，看来你还是怕死的吗？可别忘了我说的话哦。说完，我又向中年男人看过去，见我看向他后，表情立马惊恐起来，全身在发抖。你不用我用跟他交流的方式再跟你交流一遍吧？不用了，不用了。今天是我们有眼不识泰山，得罪了，求你放过我们。再不理睬已经被吓破胆的二人，扶起李兹便走。不一会，在另一个包房里，李兹被我用一套快速让人清醒的按摩手法按摩后，才悠悠醒来。当他发现自己正躺在陌生的房间里，旁边还有一个男人，顿时大惊失色，差点没尖叫起来。李行长，你还记得发生了什么事吗？一个有些熟悉的声音传入耳中。待看清声音的主人是自己的大客户陈峰后，李兹诧异地张开了嘴巴。与此同时，他的脑中闪现出包房内的一些画面。陈先生，没想到会是你，实在太感谢了。不用谢，先别说这么多。你现在只是暂时清醒，药物的作用并没有被清除。眼下你得赶紧找个有浴缸的地方，用冷水泡澡。那你就在酒店开个房间吧。我救了美女行长，她却叫我开个包房，我大惊失色。紧急关头，女老师一个电话帮我解了围，没想到下一刻竟然见到老师的前男友和闺蜜混在一起了，这不太好吧？有什么问题吗？男女共处一室，关键我才18岁，姐，这样好吗？就在我不知道怎么回答之时，手机突然震动起来，拿出来一看，竟然是叶之心。喂，叶老师你好。陈峰同学你好，那件事我已经跟我爸说清楚了，一定不会取消你的成绩，你可以放心了。听到这个消息，关于高考成绩始终悬着的心终于落下。太好了，叶老师，你就是我的福星，是我人生的指路明灯，我都不知道要怎么感谢你才好。呵呵，陈峰同学，我不需要你的感谢，只要你能考上自己心仪的大学就好。那怎么成？今天晚上我请叶老师吃饭，叶老师一定不能拒绝哦，要不然我心里实在过意不去。那好吧。好，晚上6点，万达广场，我们不见不散。通话结束，我一拍额头，又惊到了。如果自己就这样走了，那躺在床上的李兹该怎么办？就这么任由他一个人在酒店不管不顾，我还真有些担心。陈先生，今天谢谢你了，你有事你先走吧，我打电话给我闺蜜，叫她过来就可以了。不得不说，能做到行长这个位的人，情商果然高。察言观色后，随口就给了我一个台阶下。呵呵，不用客气，就算是别人我也一样会这样做，更何况我们还认识。那我先走了，你小心点。说完便走出了房间。我一走，床上的李兹再也绷不住了，忍不住哭泣起来，也不知道是因为什么。晚饭我选了一家我所知道的本市最好、最贵的西餐厅。叶之心听我说出那家餐厅，第一个反应是拒绝的。以他的家庭背景，他当然知道这家餐厅人均消费至少是2000元起步。再三保证我是用自己赚的钱，并且保证只此一次之后，叶之心才勉为其难的答应。正在点菜之际，耳畔突然传来一个女子的声音：“知心是你吗？没想到真的是你。”我抬眼看去，一个身材高挑的时尚女孩挽着一名衣着光鲜的帅气男子走到两人面前。女孩见真是叶之心，显得异常的兴奋。王嫣、李显赫，你们怎么在这里？叶之心看清那女孩长相以及她挽着的帅气男子后，却显得稍稍有些不自然。叶之心，你好，好久不见。名叫李显赫的帅气男子在看到叶之心后，也显得有些尴尬，但还是强行挤出几丝笑容。知心，你怎么也在这啊？咱们姐妹自从毕业后，可是一直没见过，今天这么巧，要不咱们一起聚聚吧？不用了，我们还是各吃各的吧。叶之心听到王艳的邀请，下意识的便开口拒绝。我不由微微皱起了眉头。
我猜应该是又碰到狗血的男女朋友剧情了。知心，这位是？他是我的学生。听到叶知心介绍我是他的学生，王嫣有些意外，随后他又有些打趣的笑着说道：“原来是学生啊，知心你不说，我还以为是你的男朋友呢。没想到这么多年过去，知心你还是魅力不减当年。”他这话听着像玩笑，可其中的意思却是十分歹毒。叶知心眉头大皱：“王嫣，请你说话不要这么阴阳怪气，有话好好说，不是所有人都如你一样。”叶知心脸色冷了下来。我大开眼界，没想到一向知书达理、温婉恬静的叶老师也会有发飙的时候。我听出了王嫣语气中对叶知心的挤兑与嘲讽，心中不爽。奶奶的，这是完全不把自己当盘菜啊！这位阿姨，今天我请叶老师吃饭，麻烦你保持安静，回你自己桌行吗？什么？你叫我什么？大姨？怎么，我说的不对吗？我是叶老师的学生，你是叶老师的同学，我叫你一声阿姨，不过分吧？你！王嫣连说3个你，显然被气得不轻，但却一时找不到反驳的理由。一旁的叶知心却是差点没笑出声来。我的嘴巴着实歹毒了一些，到了这种地步，双方已经相当于撕破脸了。一般情况下，对方自然会识趣离开，只是我还是小看了王嫣。知心，我们还有几个同学今晚都在这里的 VIP 房，既然你们也在，不如和我们一起吧。我已经。知心，你别忙着拒绝，都是咱们的好姐妹，丽梅、美玲以及她们男朋友。叶知心开口便要拒绝，立马又被王嫣打断。你如果不去，那就是看不起我们了。我一定告诉他们，他们肯定会很伤心。叶知心听到王嫣说出好姐妹的名字，有些为难了，看了我一眼。叶知心欲言又止，我见她这样的神态，心知今晚这顿感谢宴是泡汤了。叶老师，既然都是你的老同学，那就过去聚聚吧。不过得顺便带上我也去蹭一顿大餐。作为学生的我，万万没想到有一天要被抓去帮老师对抗她的前男友。包房内有2男2女正坐着聊天，听到有人进来，4人抬头向门口看来。2名女子见到叶知心和王嫣，尖叫一声，小跑了过来。知心，你怎么来了？好久没见到你了。知心，这位是美玲的男朋友孙红，30岁不到就已经是市政府办公厅的正科级干部了，前途无量。还有，这位是李梅的男朋友金峰，他爸可是金石地产的大股东。金峰自己也是年纪轻轻就已经做到了金石地产的部门经理哦，年薪100万，年轻有为。2位真是年轻有为，美玲和李梅真是幸福，让人羡慕。要说年轻有为，我觉得还是李显赫厉害，老爸是政府高官，自己又学成归来，创业成功，哈哈，哪有，显赫与孙红和金峰差不多。王嫣听到李梅夸赞自己男朋友，不由更加高兴，哈哈笑出声来。知心，这位是……你看我这脑子，一时高兴的差点忘了。李梅、美玲，这是知心的学生陈峰，说是要跟着来蹭一顿大餐。还是王嫣抢过话头，她怎么可能放过这么好的羞辱我的机会？大家好，我是叶老师的学生陈峰。李梅、吴美玲听到我是叶知心的学生，不由微微有些失望。与此同时，2人又不由为自己的好闺蜜感到担心。知心，你现在有没有男朋友啊？有的话，你可别藏着掖着哦。是啊，有的话带出来给我们看看，大家给你把关，可不是随便什么人都能配得上我们知心哦。王嫣再次接话，听着都是为人好，她却总是夹枪带棒。没有，我真的没有男朋友，我现在还不想找男朋友，只想好好教书育人，做好一个老师。这时，刚好一名侍应生敲门进来，询问什么时候可以开始点餐。于是大家坐上了餐桌，叫上侍应生，准备开始点菜。由于这次聚会是王嫣组织的，于是他很大方地笑着说：“今天显赫请客，大家喜欢吃什么随便点，不用客气。”就连叶知心也是受不了美食的诱惑，4女拿着菜单讨论着点什么菜。一旁的李显赫、金峰和孙红熟络地聊了起来，3人聊天的内容无非是金融资本运作、官场秘辛这些事。就在我无所事事之时，李显赫忽然转过了身，脸上堆起不怀好意的笑了笑，对我说道：“陈同学做了这么久了，是不是很无聊？要不你也听听我们讨论的内容，增长些见识，对你以后肯定大有裨益。”是啊，虽然你还没工作，但是能够参与到显赫他们的话题中，绝对可以提高你的格局。李显赫话音刚落，王嫣连声附和，还真是夫唱妇随。我知道这一对显然是想自己在众人面前出丑，报复自己之前叫王嫣阿姨的事。另外，李显赫显然是想引起叶知心的注意，好表现自己。稍一思忖，
几位都是成功人士，我哪能参与得了你们的话题？听不懂，听不懂。李显赫一听我这话，心里更是满意。见已经吸引了四女的注意力，他心里顿时浮现一个非常邪恶的主意。听不懂没事，我们给你解释解释就行。对了，我刚才听说你马上就要上大学了，现在大学生的工作可是很不好找，眼下已经是暑假，要不要找份实习的工作，增加些自己的阅历，以后也好找工作。我刚开了家公司，正缺人手，你如果愿意，可以来我公司实习，保证绝对比你在学校学到的东西多。如果你嫌我公司小，金峰公司也缺人，也可以去他那边实习，他那是大公司。李显赫这话听着诚意十足，骨子里却是对我看不起。在他看来，我只配给他们做些打杂的事情。是啊，我们公司正在扩展业务，正缺帮手，提供一个实习岗位不是什么难事。叶之星已经听出两人话中隐隐对我的贬低之意，但两人话说得漂亮，他也不好出声反驳。两位大哥敞亮，小弟我正愁暑假做些什么呢？两位大哥这样提携我，真是让我感到荣幸。不知道两位能否留张名片，我想好好联系你们。我顺着李显赫和金峰的话，打蛇随棍上，装作异常开心的向两人讨要名片。看到他这副表情，李显赫心中大悦，但是却根本没有给名片的意思。哎呀，不好意思，我这公司才开业，特殊定制的名片还没到。这样，饭后我再给你留联系方式。我倒是有名片，不过今天出来得及，忘带了。我也一样，饭后再给你留电话。我脸色一沉，你们丫的想玩我是吧？那就别怪我了。要不咱们还是先点菜吧，边吃边聊，我都饿了。看着场中气氛有些尴尬，吴美玲出来打圆场。刚才这么久，四女讨论了半天，也没有点出什么菜来。突然，王嫣的手机铃声响起，看了下手机屏幕，王嫣起身走到包房外去接听。见王嫣出去，叶之星三人拿着菜单犹豫不决的样子，早就偷偷关注多时的李显赫，觉得自己的表现机会来了。李显赫也不管叶之星答不答应，坐到了他身旁。之星，我觉得这个不错。对于李显赫如此过分的举动，叶之星感到十分厌烦。可是这么多人在场，他也不好当场发作。我自己会看，你想看就拿去好好看吧。其他人当然也发现了异常，只是今天李显赫做东，摆出一副主人家热情好客的模样，倒也不好多说什么。我早就看出了李显赫对叶之星的图谋不轨，只是开始见叶之星对李显赫有些异样，不确定他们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不过此时见叶之星已经露出厌烦表情，我便知道是这位猪哥一厢情愿了，明里暗里嘲讽自己，现在又想轻薄自己的老师，我可不惯着这样的骚包。我已经饿得快不行了，能不能快点点菜呢？大家不会是怕李哥买不起单吧？我这话让一旁的李显赫有些坐不住了，这不就是摆明在说他穷吗？既然大家不知道点什么，那就随便点。这点餐费我还是付得起的。大家给我省钱，就是不给我面子。小陈，你不是饿了吗？尽管点，你今天要是能吃穷我，我敬你是条汉子。李显赫这话说的掷地有声，众人笑着点头同意，再次拿起了菜单。我心中好笑，心道老子不坑死你丫的。李哥，真的随便点吗？这里的菜我听说可是很贵的哦，随便一道就得上钱，而且我很能吃的，你不会介意吧？我用一种很期待的眼神看向李显赫。当然，随便点。这里的菜我在美国经常吃，吃厌了，所以刚才不知道点什么。你不要怕贵，不贵配不上我们的档次。我诡异一笑，随后朝侍候在一旁的侍应生招了招手，叫他过来。女老师带我去参加同学聚会，她前男友想当众嘲笑我，却让我出一堆王炸，直接让她要不起。我以前听朋友说，你们这里的神户牛排很不错，那就给我们每人来一份吧，记得加上法国黑松露、鱼子酱、鹅肝、蓝龙虾，一人来一份。有美食也要有美酒吧，今天有这么多女士在场，82年的拉菲最合适不过，给我们来2瓶。我就点这些啦，李哥你看行吗？李显赫听到我的询问，满不在乎的笑着说道：当然可以，就点这么些。刚刚你不是说很饿吗？这点东西怎么够大家吃？服务员，你过来，我再点几个。这个，还有这个。李显赫大手一挥，在菜单上胡乱指了几个，满意的让侍应生去安排。就在侍应生转身离开之时，我又笑着开口对侍应生说道：对了，我们的菜一定要让你们最好的厨师做，要不然就浪费了这些美味的食材了。李哥，你说对不对？小陈说的对，你们西餐厅不都有总厨吗？就让你们那个总厨亲自做这些菜，一定要做得好吃，不然我可是要投诉的。我在市监局可是有人的。半个小时后，所有的菜品都送到了桌子上了。
吃着柔韧肥嫩、鲜美多汁的神户牛排，喝着甘熟甜美、圆润醇厚的拉菲葡萄酒，再加上极致口感的鱼子酱、黑松露、蓝龙虾以及鹅肝，所有人都为今天的美味倾倒。小陈，你不错嘛，没想到你对吃还挺有研究。今天这顿饭我很满意。李显赫现在是一口一个小陈的叫着我，极为顺口，俨然已经完全不将我放在眼里。我心中冷笑，让你现在高兴一会，待会结账，有你哭的时候。又是半个小时过去，众人享用完大餐，看时间差不多了。李显赫豪迈地朝侍应生招了招手：“你们今天的菜做得很不错，这个酒也不错，下次我还来。现在买单吧。”谢谢李先生夸奖，您今天这顿饭总共消费10.4万元。李显赫都没看结账单一眼，装作都是小意思的表情，笑着拿出了一个支票本。我刚回国，虽然办了银行卡，但在美国习惯了写支票，这一下还改不过来。对了，你说多少？10.4万对吧？也不是很贵嘛。给。侍应生恭敬接过，仔细看了一下上面的内容。李先生，对不起，可能我刚才没有说明白，您这顿饭的费用不是10.4万元人民币，而是10.4万欧元。我们的 VIP 房都是以欧元结算的，如果您要付人民币也是可以的。按照今天欧元兑换人民币的汇率1:7.3，您需要支付75.92万元人民币。你说什么？欧元结算？居然要10.4万欧元！靠！你们是不是想宰客？当我是冤大头吗？李先生，我们不会错的。您看您的结账单，您总共8人就餐，所有的菜品都点了8份，加了法国黑松露的神户牛排，1份2000欧，总共是16000欧。鱼子酱总共是8000欧，鹅肝是4000欧，蓝龙虾是8000欧，法式焗蜗牛是4000欧，白酒田螺是4000欧，甜点是2000欧，所有菜品加起来是46000欧。另外，这些菜是由我们行政总厨路易斯先生亲手制作，手工费是8000欧。2瓶82年拉菲葡萄酒是5万欧，所以总共加起来就是10.4万。在侍应生把所有的菜品价格通通说明之后，李显赫一屁股瘫痪在椅子上，嘴唇止不住的有些发抖，感觉身体被掏空。突然，他有些疯狂地激动说道：“不可能，绝对不可能！76万！你们凭什么收这么贵？你们为什么不写明价格？你们这是欺诈，欺诈消费者！我要去举报，投诉你们！”怎么可能？我们才吃了这么点东西，就要76万？你知道这都可以在昌城市中心全款买一套50平的公寓了吗？你们这是敲诈勒索，当我们好欺负吗？作为李显赫的女朋友，王嫣此时也变得有些疯狂。王女士，我们 VIP 包房的价格向来如此，预订这个房间的顾客都是知道这个规矩的。另外，我们的定价也是在物价局备案审查过的，我们绝对没有丝毫欺诈顾客的意思。王嫣看着瘫软在椅子上的李显赫，一时不知如何是好，竟哇的一声哭出了声。最后还是叶之心站了出来，解决问题。事情已经到了这个地步，王嫣，你再哭也没用，我们还是想想办法凑钱结账，要不然这么大的金额，餐厅肯定会报警，那我们肯定会被警察带走。大家看看自己手里有多少钱，我这里有我毕业这2年存的5万块，你们那里有多少？叶之心拿出自己的银行卡，王嫣一边哭一边也拿出了自己的钱包，抽泣着说道：我平时有多少花多少，只有1万块了。显赫卡上总共还有差不多20万，就只有这么多了。李梅、吴美玲也都拿出了自己所有的钱，2人的男朋友也都尽可能的帮忙，最后拢共算了算，也就只有30万出头，离76万还差得远。就在大家一筹莫展时，我站了起来：叶老师，不用再凑了，看来李哥今天要结账的话很难了，还是我来吧。你买单，都这个时候了，别乱开玩笑，你哪来那么多钱？叶之心以为我在开玩笑，瞪了我一眼。没开玩笑，本来今天就是我请叶老师吃饭的，而且晚上这顿饭大多数菜品都是我点的，我买单也是应该的。说完，没等他再说什么，向侍应生招了招手，从裤兜里掏出了一张纯黑色的信用卡，把账单拿过来吧，我买单，刷我的卡。前脚刚刚帮女老师打了她前男友的脸，下一刻好兄弟居然因我被别人打脸，我当场暴怒。聚会结束后，一出大门口，叶老师就忍不住问我：陈峰同学，你今晚是不是故意那样做的？目的就是要让李显赫难堪？一颗玲珑心的叶之心已经察觉出今晚这是透着股不寻常的味道。谁叫他和王爷那么狂？我是实在受不了他俩的嘴脸，不踩他们踩谁？你说的是真话？是不是还有我的原因？你是不是发现了什么？李显赫以前跟叶老师你关系不一般吧？我感觉他看你的眼神有些问题。他是我前男友，后来王嫣追求他，我们分手了，王嫣成了他的女朋友。果然，
我的猜测没错，难怪王岩处处针对叶之星，又难怪李显赫会那么猴急。那我猜他们就更没有错了，能给叶老师出气，我觉得很值。你真的能负担起那些费用吗？你要是有困难，不要勉强，老师给你想办法。叶之星直到现在还是十分担心我没办法负担那60万的费用。叶老师，你放心，我不是那种打肿脸充胖子的人。你要是不信，下次我把我银行卡带上，给你看余额，总行了吧？叶之星听到我这样说，总算打消了顾虑。陈峰同学，你还真是处处让人感到意外。我现在也都开始好奇，你到底隐藏了什么身份？你猜？你是哪家的富二代？我可不是，你在猜。陈峰同学，如果你是想玩猜谜游戏，我觉得我们的谈话可以到此结束了。叶老师，其实我就是普通人。如果我说我的钱是天上掉下来的，你信吗？叶之星听后，心中顿时生出一股恼怒。在他看来，我这完全是瞎编敷衍他。陈峰同学，你不想说我不强求，只要你以后不再像今天这般乱花钱就可以。你今晚与李显赫斗气，从一个成年人的角度看，完全没有必要。为了争一口气，如此铺张浪费，我不认同。叶之星不再追问，言语中掺杂着一丝失望。他向来不习打探别人的隐私，今天算是破例。我听出他的失望，察觉出他话中对自己已经隐隐有了疏远之意。叶老师，你应该有听说前几天我们是有人彩票中了10亿的新闻吧？没错，那人就是我。我的钱是前2天买彩票中的，不就等于是天上掉下来的吗？我掏出手机，翻出彩票和支票照片，我递给叶之星。叶之星满心疑惑地接过来，看清2张照片后，露出了笑容，心中所有的疑虑与怀疑瞬间全部打消。陈峰，感谢你的诚实，很高兴有你这个朋友。我也一样。两人相视一笑，冰释前嫌。时间已经不早，两人就此分别，各自回了家。正当我准备进入小区时，不远处突然传来一阵叫骂与打杂声。滚你大爷！你他妈骂我可以，骂我峰哥不行。突然，我听到一声极其熟悉的声音，不是别人，正是好兄弟王多金。我眉头一皱，快速转身朝声音来处走去。你个死胖子，今天干死你丫的！你跟陈峰2个草包，丢学校的脸。陈峰敢考场上打老师，我们还不可以说吗？现在谁不知道你们班出了个这样的傻叉？你个肥猪，老子就骂他了，怎么样？围攻王多金的学生口中不断咒骂，落入我耳中，顿时怒火中烧。我身形一顿，原地猛然加速，如飓风般冲进人群。靠，感动我兄弟！我冲过去，一脚就把领头的学生踢飞。峰哥，多金，你怎么样？有没有伤到哪？峰哥，我没事，受了点皮肉伤而已，就是有些丢你脸了。我有些不放心，双眼快速在王多金肉乎乎的身体上前后扫了一番，发现确实如他所言，好胳膊好腿，我才松了一口气。多金，怎么回事？峰哥，我在这经过，这几个咱们学校的小混子一直在旁边说你坏话，我哪能惯着他们？跟他们理论了几句，就打起来了。知道事件因我而起后，我双目暴怒地望向那3个家伙。给你们机会，现在跪下，给他磕头道歉，我放你们走。哈哈，笑话！你就是陈峰，你知道我是谁吗？你知道我爸是谁吗？我没叫你磕头认错就算了，你还敢叫我们下跪磕头？你小子是不是嫌命长，活腻歪了？领头学生暴怒。你爸是李刚吗？我随口嘲笑一句。领头学生听到这话，顿时一愣。你怎么知道我爸的名字？你认识我爸？领头学生有些茫然问道。我心中一乐，没想到自己顺口一说，竟然还真说中了。那你叫什么名字？我叫李明。你真认识我爸？你过来，我告诉你。李明大摇大摆地往前迈了几步，在距离我大约1米的地方停下。我过来了，你说吧。话没说完，却又是眼前一黑，随即双腿一软，跪在了地上。我管你爸是李刚还是李光，感动我兄弟，你就得跪下。李明瞬间暴怒，双眼赤红，众目睽睽之下被对方偷袭，自己还没反应过来，便已经跪下。你不讲武德？武德？你们3个打我兄弟1个的时候，怎么不讲武德？我又望向另外2名李明的跟班，嘴角露出一丝邪笑。你们2个是要我动手，还是自己主动跪下来？2人刚才已经看到了他的厉害，顿时齐齐后退2步。你们给我上，干死他！出恶事老子负责。你们要是不上，看老子过后怎么收拾你们！2人被李明这一通威胁，想起李明平日里的狠辣，对视一眼，怪叫几声，冲过来。峰哥小心！我旋风般使出一个连环鞭，2个家伙被我一脚踢飞几米远。看着躺在地上的3人，我微笑地望向正瞪大眼睛看着自己，仿佛不认识自己一般的王多金。多金，你看可以了吗？
多金，我问你话呢。我见王多金傻愣愣没有答话，又追问了一句：峰哥，可以了，咱的面子都找回来了，待会警察就来了。好，那咱们回家。我一把勾住王多金脖子，看也不看地上的李明三人，头也不回的离开了这是非之地。在公布高考成绩的前一天，我刚与女老师达成协议，一转身就被帽子叔叔请去局里喝茶，原因居然是因为他。6月24日，高考成绩公布的前一天。这半个月以来，几乎每天我都会与叶之星通话，期间两人也见过不少次面，两人成了无话不谈的好朋友。陈峰，明天就要公布成绩了，有没有想好去哪所大学？这个还真没时间想。叶老师，你有什么建议吗？那你有估分吗？大概能考多少分？没有，不过大概全国的学校都能随便挑吧。要不叶老师，你帮我选一个。好大的口气，随便挑，那要不就上清华或者北大吧？也不是不可以，只是这2个学校都在京城，离得我们这有点远啊。哼，说你胖你还喘上了，我听说你平时的成绩可是很一般的。反正就是这件事你要好好考虑下，这可是关系你将来的大事。叶之星本想说我平时的成绩很一般，但怕打击到我，所以连忙又打住，只是让我慎重考虑。叶老师，你是不是想说我平时的成绩很一般？其实哪所学校也不是那么绝对重要，只要你以后努力，照样可以干出一番事业。10年磨一剑，是金子总会发亮的。我觉得这句话用来形容我再贴切不过。叶之星一愣，没想到我会这样说。要不要打个赌？如果明天成绩出来之后，我的分数能让我全国随便挑大学，你就答应我一件事。我嘴角翘起一个弧度，像是有些挑衅的看向叶之星。那如果你分数达不到呢？如果我的分数达不到，我也同样答应你一件事，只要不违背原则底线，谁输了谁就必须做到答应对方的事。好，君子一言，驷马难追。叶之星好气又好笑，却还是答应了。两人在校门口分别，我目送叶之星进入校园，才转身离开。没走几步，一阵刺耳的警笛声由远及近，正好停在了校门口。车门打开，下来3名身着制服的警察，朝着我快速走来。3名警察却是突然把我围住。一名警察朝我大喝一声：“别动，举起手来！”我顿时一愣，心想这3名警察是不是认错人了？自己没犯事啊？警官，你们是不是认错人了？你叫陈峰，对吗？是我。昌城中学3年5班的学生，对吗？对。那没错，就是你了。我们是西城区警察分局的，跟我们走一趟吧。警官，我犯了什么事？你们要抓我？到了局里，你自然就知道了。带走。用不着这样，我自己会走。我倒要看看到了警察局，你们要怎么解释？我冷冷扫了一眼3名警察，主动走向警车。在西城分局，我被带进了一间审讯室。交代吧，坦白从宽，抗拒从严。我们的政策你应该知道吧？为首警察一本正经，表情严肃的开口：“交代什么呀？”没想到你小小年纪就如此冥顽不灵，怪不得能做出那样的事。既然你不知道交代什么，那我就提醒你一下，6月11日下午1点，你都干了什么？我听到6月11日下午1点，顿时就明白了是因为什么事情。那就是自家公司聚餐，也就是自己无意间发现李子被下药，然后出手救了他的那天。你是王权的人。那名警察面色一变，转瞬又恢复正常。我是国家政府的人，专门打击你们这种违法犯罪的警察。呵呵，是吗？公器私用，违法犯罪的人应该是你才对。我此时已经确定，眼前这警察是王权的人。陈峰，我劝你还是老实交代，我们已经掌握了相当的证据，你此时交代，还有争取宽大处理的机会。要是最后全是我们查出来的，你可是连这个机会都没有了。呵呵，我今天算是见识了，什么是栽赃陷害？你看我像怕事的人吗？6月11日下午1点，你在半岛酒店2楼包厢无故殴打昌城银行2名高管，致使2人重伤，你认不认罪？见我不交代，刘峰想开始逼问。我看他道貌岸然、正义凛然的模样，心中一阵恶心，直接扭头过去无视他。好小子，待会有你好受的，看你还能不能一直死扛下去。我们走。刘峰暴怒，摔门出了审讯室。刘科，这小子一直这样死扛，我们怎么办？呵呵，等到半夜给他来一套，看他招还是不招。刘峰脸上闪过阴毒之色。刘科，这是在局里，咱们给他来一套，会不会不太好？怕什么？一个没背景的毛头小子而已，有什么事由我担着。刚与美女老师分别，就被帽子叔叔请去喝茶，还被私用刑。我爸直接动用了背后大山的关系。临近12点，刘峰带着2名下属进入了关着我的小黑屋。
臭小子，给你最后一个机会，你要是现在全部招还来得及，免得待会受皮肉之苦。刘峰抽出腰间的警电棍，指着我盛气凌人说道：“在警局动私刑，你可要想好了，今天你要动了我，这事可就不能善了了。作为警察，刑讯逼供的严重性，不用我来教你吧？”刘峰没想到我到现在还这么能扛，而且丝毫不惧地反过来威胁自己，顿时有些挂不住面子。哼，看你还能硬气到什么时候？先给他来个电疗吧。刘峰目露凶光，吩咐站在一旁的2名下属开始动手。2名下属有些犹豫，从我丝毫不惧的表情中，他们能感觉出眼前的我不是个普通人。动手啊，还愣着干什么？刘峰见2人犹犹豫豫，又呵斥了一声。碍于刘峰的淫威，2人只能照做，一左一右把我架了起来。电棍通电，冒出蓝色的电弧，滋滋作响。臭小子，好好享受吧。刘峰话音刚落，瞬间将电棍插向我身上，一刹那，熟悉的痛觉蔓延我全身，我全身剧烈的颤抖起来。3秒钟刚到，刘峰提起电棍，我颓然倒下，丧失了所有行动能力，身体瘫软，大口大口喘着粗气。怎么样，滋味如何？就这样吗？你尽管放马过来。虚弱的我轻蔑一笑。臭小子，有骨气是吧？我看你能撑到什么时候？那我们就再来一次，让你看看我的本事。猛然间，刘峰再次将电棍打开，插过来，身体再次剧烈的抖动，每个毛孔都开始冒出热汗，剧烈的疼痛让我硬生生咬破了嘴唇，鲜血长流。刘科，住手！快住手！2名下属见我满嘴是血，以为我咬断了舌头，慌忙上前拉开刘峰。在确定我只是咬破嘴唇之后，大大松了一口气。还好，只是咬破了嘴唇，不是舌头。喂喂，小子，醒醒！恍恍惚惚中，我的眼睛终于再次聚焦，看清了眼前的事物。这小子身体素质还真是好，一般人1次电击基本就晕死过去了，没想到他扛了2次还能醒过来。既然这样，那就再来一次。刘科，别冲动，这小子能扛过2次已经命大，要是再来1次，9成要出事。万一这小子真出了什么事，咱们可是得担大责任。为了这样一个小子，不值得，他吃了苦头了，让他好好想清楚。哼，小子，你不是很嚣张吗？怎么现在怂了，不敢出声了？自己好好想清楚该怎么说，想不清楚我再来教你。说完，3人摔门而出。这一晚，我爸和我妈急疯了，2人一直打着我电话，电话一直处于无人接听状态，最后甚至已经关机，打电话报警。警察局说不够24小时不能受理。2人意识到我可能出事了，联想到我刚得的那笔巨款，不由想到了绑架。宏远，要不咱们联系那边吧？回到家，我妈一直心神不宁，母子连心，她有很强的预感，感觉我出事了。我爸听到我妈的话，不由微微皱眉，但一想到自己唯一的儿子不见了，便不再犹豫，拿起了电话，拨出了一个10几年未曾拨出的号码。喂，老四，10几年了，你终于愿意给我打电话了。大哥，这么晚打电话给你，打扰你了。电话那头正是他已经18年未曾见过一面的大哥陈洪江。打扰个屁！老四，你能给我打电话，我高兴都来不及。你终于想通了吗？没，大哥，你别误会，是我这遇到了困难，实在没有办法了，想请大哥帮帮忙。出什么事了吗？陈峰失踪了，我们找不到他了。什么？老四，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我爸将迟迟联系不上我，并且已经报警的事情，向我大伯一一道出。我大伯听后沉默几秒，开口道：“老四，你等我几分钟，待会我给你回过去。”说完便掐断了电话。5分钟不到，我爸的手机铃声响起。老四，陈峰在西城警察分局，我的人正在赶过去。大哥，到底是怎么回事？应该是前些天被陈峰打的人报复，该死，当时就应该让那2个人彻底消失。什么？陈峰打人了？大哥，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我被帽子叔叔请去喝茶，却被私用刑。我老爸直接动用家族关系，结果清华大学先来要人。呵呵，老四，这件事你还不知道吧？就你们公司聚餐那天，陈峰可就在旁边的包间狠狠修理了2个人。什么？还有这事？老四，陈峰打架的功夫可比你当年厉害得多。那大哥，既然是被打的人报复，把陈峰抓到了警察局，陈峰不会有什么事吧？陈峰的安全你不用担心，我已经派人过去了。只是江南省不是咱们家的地盘，需要费些时间。你现在过去那边看看，要是陈峰真有什么事，我灭了他们。通话结束，陈宏远与妻子急匆匆奔西城分局而去。陈洪江挂断电话，皱眉思索片刻，好似做了一个重大决定般，拨出了一串数字。陈家养心阁，哪位？陈叔，我是洪江，
老爷子睡了吗？呵呵，是大少爷啊，老爷已经睡下了。大少爷这么晚是有什么事吗？是有点事，麻烦陈叔等老爷子醒后告诉他。陈洪江将今晚我发生的事详细的说了一遍。好的，大少爷，我记下了。老爷醒后，我会第一时间告诉他。阿嬷，老大来电话有什么事吗？就在陈叔放下电话的下一刻，一道威严霸气、中气十足的声音在陈叔身后的房内响起。老爷，您醒了。大少爷来电话，说孙少爷那边出了点事。陈默见老爷醒了，不敢耽误，赶紧将刚才陈洪江电话中所说内容复述了一字不多，一字不少。老人听完，浓墨般的双眉一挑，脸上虽然没有丝毫表情变化，但越来越深沉的目光却让人不敢直视。老爷，要不要派人去一趟？不用，宏远这个臭小子是活到狗身上去了吗？连自己的儿子都保护不了，还有老大天天都在瞎忙什么破事，连个人都保护不好，他还能做什么？陈默低了低头，没敢接话。那对暗影让他们告老，换一队过去保护陈峰。老大那边让他立刻处理，如果他处理不好，明天就让他来养心阁跪着反省。是，老爷，我马上去安排。我爸妈二人匆匆赶到西城警察分局。西城警察分局的接待人员在查了片刻之后，却告知他们局里根本就没有传唤或者拘捕叫陈峰的人。最后不得已，夫妻二人只能出了分局，另想办法。站在分局大门口思考再三，他再次拨通了大哥陈洪江的电话。大哥，是不是情报有误？分局的人说陈峰不在这。他们放屁，陈峰就在那。事情有些棘手，刚我的人想通过关系把陈峰先弄出来，没有成功。老四，背后还有其他人在捣鬼。背后是什么人？还不清楚，不过事后他们总要跳出来的。那现在怎么办？我已经让老三过去了，不过他可能要天亮才能到。好，那我就在这等三哥。挂断电话，陈宏元使劲调整自己情绪，朝着妻子挤出一个安慰的笑容。我三哥过来了，孟秋你放心，陈峰会没事的。你三哥他不是在部队吗？这个时候他真的能过来吗？三哥他是在部队，不过现在他已经是大校，想要出来应该不是什么难事。你三哥来了，能有用吗？能救出陈峰吗？当然有用，三哥他一定能救出陈峰。陈宏元语气中满是坚定，因为三哥从未让人失望过。就在此时，陈宏元手机铃声再次响起，拿起一看，是一个来自京城的陌生号码。正想挂断，但转念之间还是接通了电话。您好，请问您是陈峰的父亲陈宏远先生吗？是，我就是。陈先生，您好，我是清华大学招生组负责人吴卫。陈先生，非常抱歉，半夜打电话打扰您。有什么事你说。谢谢，那我就开门见山说了，我想与陈先生沟通下陈峰同学报考学校问题。我没时间跟你慢慢谈，你有话就快说，要不我就挂电话了。很抱歉，陈先生，是这样的，我们清华大学诚挚地邀请和欢迎陈峰同学来我们学校就读。另外，明天如果您家方便的话，我们招生组想登门拜访一下，表示我们一下我们清华大学的诚意。陈同学以及您或者您的家人有什么要求，我们都可以当面谈。陈宏远一时有些懵，突然一道闪电划过脑海，他意识到了什么。他们来讨好的答案只有一个，那就是自己儿子陈峰的高考成绩特别好，好到清华都要来抢人。我儿子考了多少分？陈先生，按照规定，我们是不能在今早9点前透露学生考试成绩的。但既然是您想知道，我就破例悄悄告诉您。不过您得保证9点前不能再告诉其他人。陈同学的高考成绩是满分，史无前例的文科满分，建国以来都从未有过。什么？我被帽子叔叔请去喝茶，却被私用刑。我三叔二话不说，直接带了一个连过来救我。什么？你确定满分？陈先生，我确定陈峰同学创造了历史，所以我们清华诚挚地邀请他到我们学校就读。您放心，陈峰同学到了清华，我们保证能够为他供最好的学习生活条件。孟秋，咱儿子出息了，他高考是满分啊！这是真的吗？真的，你看，这是清大招生负责人打来的电话，这假不了。可是陈峰现在还在里面。陈宏远听到妻子的话，顿时心生一体。吴老师，您说的条件我很满意。清华大学作为国内数一数二的大学，我相信您一定能说到做到。我作为陈峰的父亲，很乐意他能去清华，但是最终选哪所大学，还得看他自己的意见。陈峰是一个很有主见的孩子，只要他喜欢，我和他妈妈没有意见。只是这孩子在南方生活惯了，
有些不大习惯北方的气候。那陈峰同学现在方便接电话吗？我能否直接跟他谈谈？这个陈峰现在出了点状况，我们也在想办法联系他。不知道陈峰同学出了什么状况了？陈宏远嘴角翘起，对方上钩了。哦，没什么大事。陈峰前几天见义勇为，救了一个女孩子，得罪了人，现在正在警察局接受询问，应该过个1-2天就能回家。什么人敢这样嚣张？陈峰同学见义勇为反而被滞留，公道何在？陈先生，听到这样的消息，我真的很震惊，很气愤。像陈峰同学这样成绩优秀又心怀正义、勇于担当的学生，怎么会有人敢动用国家机器打压？不行，我这就联系我们校领导，联系江南省教育局，一定要还陈峰同学一个公道。吴老师，这样不太好吧？毕竟不是什么大事。没什么不好。陈峰同学这样优秀的学生，在警察局多待1分钟，都是对生命的浪费。陈先生放心，我们清华大学还是有些能量的，只要我们出手，我相信陈同学很快就能出来。只不过陈峰同学出来后，还希望陈先生多替我们学校美言几句。那就麻烦吴老师了。吴老师放心，陈峰出来后，我一定好好跟他说说，他还是很听我们父母的话的。刚挂断电话，陈宏远的手机铃声又再次响起，以为又是哪家高校的招生电话。你好，请问您是陈宏远先生吗？我是华夏都市报昌城办事处的记者孙婷。孙记者您好，您找我是因为我家陈峰是高考状元的是吧？是想采访我们吗？我们很高兴接受您的采访，您什么时候有时间？陈先生，我想现在就去找您，您看方便吗？我们想在明天的头版报道陈峰同学。可以，完全没有问题。真的，太感谢您了。那我现在就出发去您家，麻烦问一下您家是住呢？不用去我家，来西城警察分局门口就好，我们全家都在这。西城警察分局，陈先生，您那边是发生了什么事吗？陈宏远也不隐瞒，再次把说辞跟孙婷复述了一遍。孙婷听后来不及多说什么，只说自己马上就到，便立马挂了电话。20分钟后，孙婷带着几个扛着长枪短炮的摄影助理，火急火燎地赶到了西城警察分局门口。孙婷与陆宏远夫妻见面后，以最快的速度了解情况，随后一众人在孙婷的带领下走向西城警察分局的大门。一看这群记者真的要进局里，值班人员马上把今晚值班的最大领导是黄杰副局长叫了出来。黄杰了解情况后，满脸堆笑的将众人安排进了会议室，便匆匆回了自己的办公室。刚回来，手机就响了起来。黄杰一看是顶头上司的电话，忐忑的接通。王杰，值班时间你在做什么？怎么一直不接电话？郝局，你不用解释，现在告诉我，今晚局里是不是抓了一个叫陈峰的学生？还不确定，现在正在排查。王杰，你干什么吃的？今晚你是值班领导，有没有抓人？你竟然不知道？你让我说你什么好？我正在赶过来的路上，你立马亲自带人去查清楚。如果人真的在局里，立刻放出来。还有，一定要查清楚是谁抓的人，弄清抓人的原因，找到直接负责人，要不然我也保不住你。听懂了吗？是，我马上去办。挂了电话，当即打电话给下属询问。当听到下属说今晚确实有抓一个叫陈峰的学生时，黄杰心凉了半截。心凉之后就是彻底的暴怒。是谁抓的人？然而没等黄杰等到他想要的答案，一阵嘈杂的汽车刹车声在分局大院中响起。2辆军用卡车停在大院之中，几十名荷枪实弹、全副武装的军人正从卡车上快速跳下，迅速列队。只听为首的一名军人大喝一声：“立刻行动！”我被帽子叔叔请去喝茶，却被私用刑。我3说2话不说，直接带了一个连过来救我。一行人直奔局长办公室而来。黄杰迎面而出：“站住！通报姓名、职务。”一名军人朝着黄杰大喝一声，枪口已经在碰面的那一瞬间对准了他。我是西城警察分局的副局长黄杰，你们是哪个部队的？还有，你们这是在干什么？你们不知道，即使你们是军人，冲击国家机关也是严重犯错吗？已经到了这个地步，黄杰只能强装镇定。我们正在执行秘密任务，你无权过问。你。黄杰一时哑口无言，不知道下一步怎么办。队长，发现敌方长官，等待指示，完毕。把他压下来。好的，收到。你跟我走。2楼，原先在会议室等待的陈宏远夫妇、孙婷等记者也已经发现了外面的不同寻常。当他们看到竟然是几十名军人将分局控制下来时，目瞪口呆。震惊过后，记者立即发挥自己的特长，对着那些军人一顿狂拍。然而就在他们拍得无比欢乐之时，2名军人走到了他们面前。我们正在执行紧急任务，禁止拍照。
两位同志，你们好，我叫陈宏远，我想见你们队长，麻烦跟他说一声。2名军人听到陈宏远的话，上下审视了他一番，一人便通过无线电呼叫起了他们队长。呼叫队长，2楼有个叫陈宏远的群众要见你。完毕。你带他们下来吧。收到。你们跟我走，队长在监控室，其他人原地不动。刚一进监控室的门，陈宏远便看到陈宏宇正带着几名军人在查看警察局的监控录像。听到有人进来，陈宏宇转过了头。三哥，老四，终于又见到你了，10几年不跟家里联系，你真是找打。弟们，你好啊。三哥，陈宏远听到自家三哥的责怪，一时不知说什么好。好了，别婆婆妈妈像个娘们，其他的话等找到陈峰以后再说。把这里的负责人带过来。陈宏宇对一旁的一名军人说了一句，随后黄杰被带进了监控室。我是749特种大队的大队长陈宏宇，我们家陈峰在哪？首长好，报告首长，陈峰被关押在501号房。我希望抓我们家陈峰的人不是你。陈宏宇听到黄杰如实禀报，对他的态度稍稍好了一些。就在此时，陈宏宇的麦中发出了声音：报告大队长，501号房发现目标人物，完毕。带他下来。大队长，有些麻烦，目标人物已经昏迷，得先让德一过来看看。完毕。好，你现在叫德一过去。陈宏宇的话依旧平静，但脸色却变得难看起来。你对我们家陈峰上了手段。一刹那，陈宏宇看向黄杰的眼神冰冷，如同看死人一般。不是我没有，绝对没有。我也是10分钟前才知道局里有人传唤了陈峰。一行人快步来到501房，房中我仰面躺在地上，一名同样身着军装的队医正快速在我身上检查着。林梦秋见到儿子如此状况，泪水瞬间簌簌落下，立马矮下身体就要上前抱我。梦秋，不要动陈峰，先让医生检查。陈宏宇此刻已经脸色铁青，沉默的外表下蕴藏着无穷的怒火，随时都有可能爆发。李想，他怎么样？全身多处皮肤灼伤，且呈现火花状，应该是受了电刑。有没有危险？病人生命力顽强，暂时没有生命危险，不过人已经陷入重度昏迷，需要尽快送到医院做进一步的内脏检查。好，你去安排，立刻送江南省军医院，让他们最好的医生给他治疗。是。5分钟后，当我被抬上军用卡车，直奔江南省军医院的同时，西城警察分局门口突然出现10几辆车。一级戒备。我被帽子叔叔请去喝茶，还被私用刑。我三叔带了一个连过来，打他们个落花流水。一级戒备。首长，那是我们局长的车。局长呢？正好我正要问问他，你去把他叫过来。黄杰得到允许，心里松了一口气，赶忙一路小跑出大院。老四，你跟弟妹先送陈峰去医院，这里我来处理。小吉，带上你的人和李想护送。好的，三哥。是，队长。陈大校，今晚的事我需要一个解释。呵呵，解释？你竟然问我要解释？好，那我给你个解释。话音还没落，陈宏宇右手闪电般抬起。我靠，你竟敢打人！你凭什么打人？别以为你是大校就没人管得了你。你这样闹事，冲击政府机关，殴打政府官员，我可以通报你的部队，让你上军事法庭。我陈宏宇一生行事，何须向人解释？你不是问我要解释吗？这就是我的解释。好，你有种，我现在就反映，我要向省委、省政府反映。郝局长说话间掏出电话，就要向省委、省政府反映现在的情况。站在一旁的黄杰可不答应了，他不想自己的老大哥把事情搞大，这对谁都没有好处。郝局，你不是来解决问题吗？怎么现在反而跟陈大校对上了？首长，您是来找人的，现在人已经找着，您看这事是不是可以就这样算了？毕竟大家都是国家机关，丢的是国家的脸面，影响太不好了。黄杰此时意外成了两方的和事佬。现在是5点，给你们30分钟，30分钟之后，我要见到抓我侄子的人。说完，自顾自地走进了大楼。见陈宏宇走远，黄杰长舒一口气，苦笑着对郝局长说道：“老大哥，你受苦了，这帮人不是一般人，咱们奈何不了他们。”郝局长此时也彻底冷静下来，知道黄杰说的在理。抓人的是谁？查到了吗？是刘峰。此时的刘峰正和其他几名值班的同事被几名特种兵看管在一个会议室中。突然，一阵嘈杂的脚步声传来，会议室的门被打开。刘峰是谁？人未至，声先达。被包围的警察们面面相觑，现在他们都还没弄清楚今晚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没人承认是刘峰是吧？难道你们打算帮他一起扛？警察们听到他的话，顿时心里将刘峰骂了千百遍。原来今晚这么大阵仗，竟然是刘峰招来的。
于是，除刘峰外的警察目光齐刷刷地落到了他身上。原来是你，很好，你过来。被点了名，刘峰强压心中的惧意，脸上堆起谄媚的笑容，身体却极不情愿地挪向陈宏宇。首长，您找我有什么事吗？就在刘峰讨好的靠近陈宏宇还有不到2米距离时，陈宏宇眼瞳微缩，只见他闪电般踹出一个鞭腿，正中刘峰胸口。这一腿极重，刘峰感觉自己的肋骨都已经断了几根，眼前冒出大片军心。刘峰一个没忍住，一口鲜血喷出，身体顺着墙壁缓缓坐下，气喘如牛。其他警察被眼前这一幕震得目瞪口呆。这一腿算是我替我们家陈峰收的利息，你没意见吧？刘峰如同死狗般靠在墙上，大口喘着气，不说话就是不服气。看来你还是个硬骨头，难怪感动我侄子。你们2个去帮我好好说服他。还有那2位不知道叫什么名字的，也一并说服一下。指了指人群最后面躲躲闪闪的另外2个警察，正是与刘峰一起作恶的那2名亲信下属。2名刘峰的亲信下属看到刘峰的下场，顿时拔腿朝会议室后门跑去。一声枪响在会议室骤然响起，疯了！他们竟然真的敢开枪！2名警察心中顿时充满了绝望，身体开始筛糠般颤抖起来。开枪的正是陈宏宇身边的一名特种兵。疯子，你是疯了吗？竟敢让人在警察局开枪！你难道真不怕上军事法庭吗？听到枪响，第一时间冲进会议室的郝局长冲着陈宏宇怒吼：“你到底想怎样？你侄子已经被你救走，这人也被你打成这样了。今晚的事已经闹得够大了，难道还不够你出气？呵呵，我想怎么样？这话该是我问你吧，郝局长。看在你还算个好警察的份上，我劝你别管今天的事，否则别怪我再扇你。你带上这3人收队回基地。”对我用刑的帽子叔叔看到他得到这样的后果后，网友大呼过瘾解气，但没想到我的后果比他还惨。郝局长没有办法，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陈宏宇将人带走。对我用刑的帽子叔叔看到他得到这样的后果后，网友大呼过瘾解气，但没想到我的后果比他还惨。郝局长没有办法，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陈宏宇将人带走。大队长，这些记者怎么办？路过看押孙婷等一干记者的会议室，一旁的特种兵向陈宏宇请示：“差点忘了，还有记者，按规定办，销毁底片，抹除有关我们的一切信息，其他的还给他们。另外，告诉他们闭嘴。”是，大队长。报告大队长，门外聚集了很多高校的车辆，他们要求进入警察局。他们为什么来？他们说是为了陈峰来的，要替他讨个公道。为什么？他们还说陈峰是这次的高考状元。闻言，陈宏宇一怔，随即双眉一挑，莞尔一笑，明白了是怎么回事。原来是来抢人的。哈哈哈，果然不愧是我陈家的种，不愧是我陈宏宇的侄子。不用管他们，咱们收队，走后门出去。他们要人就让他们找警察局要，跟我们没关系。这边受伤严重的我，刚刚被送进了江南省军医院的急救室，由全科最厉害的主治医生共同救治。急救室外，头发已经有些发白的军医院院长开口问：“你们是哪个部队的？”首长好，我们是749特种大队，番号屠龙。屠龙，竟然是你们！那病人是什么人？院长压下心中的震撼，得知对方身份后，他更加好奇病人的身份。他叫陈峰，是我们队长的侄子。侄子？那他也是你们特种大队的成员？不是，但我们大队长的侄子，那就是我们大队的侄子，就是我们的人啊！还有这样的说法？摇摇头，院长没再说什么，进了急救室里面。不到一会就急匆匆走了出来。你们怎么搞的？怎么拖到现在才来？病人现在可能随时都有生命危险，我要知道病人的详细情况。一旁的李想作为最早救治过我的军医，也将我最初的症状、自己的预判以及先前一系列处理方式迅速而又详细说出。院长认真的听着，连连点头。从目前病人的情况来看，这位军医同志的判断没错，病人遭受了严重的电击，心脏部位受到钝器重击，除心率有些过于异常外，其他指标都还在正常范围内，虽然暂时没有生命危险，但也可能随时会有危险。心率过于异常怎么说？还有怎么暂时没有危险，又随时又有危险？心率显著偏离正常值，低值超过200左右，峰值已经超过300。一般心率在这个速度下，病人已经发生血栓塞或者心动过速，危及生命。但这个病人却完全没有出现这种情况，所以说暂时没有危险，但可能随时又有危险。突然，急救室传来急速的报警声。院长，病人的心率急剧下降，已经下降到150了。负责看守心电血压监护仪的护士跑出来急声汇报。什么？院长吃惊地叫了出来。短短不到半分钟，心率峰值从300降到150，这种情况他闻所未闻，见所未见。
没等他从吃惊中反应过来，里面护士的声音再次传来：“已经降到60了。”快，准备抢救！院长飞快走了进去。肾上腺素0.5毫克，听我命令，随时准备静脉注射，准备除颤仪，300焦耳。院长反应过来，立刻吩咐准备紧急抢救。病人心率继续下降，峰值50，肾上腺素0.5毫克，静脉注射。心率上升，峰值60、70、80。护士的口中不断播报着我的心率峰值数据。听到数据回声，院长停下了手中的动作，长舒了一口气。其他主任凝重的脸色也缓和了一些。不等军医院的一众专家主任们多缓一下，状况再次发生了变化，心率又开始下降了，70不60了。护士提醒的声音再次响起。刚刚停下手头的院长见状，继续做起了心肺复苏。40，肾上腺素1毫克，静脉注射。看，10、0。代表心跳停止的仪器警报声响彻急诊室，不用护士再报数，所有人都知道病人的心脏停止跳动。院长满头大汗，但却十分沉着冷静地说道：“准备除颤仪，300焦耳。”接下来又开始了一系列的抢救。10分钟后，抢救室门开了，院长满脸疲惫地从里面走出来。记录好时间，宣布死亡。很抱歉，我们已经尽力了，还是没把病人抢救回来。一直静静守护在后方的齐环，在听到院长的话的一刹那，双眉紧锁。紧接着下一秒，齐环的枪已经顶在了院长的脑门上。你说什么？你再说一次。我爸也激动地跑了过来，对着院长大嚎道：“病人已经死亡，节哀顺变吧。”我被帽子叔叔用私刑后，医院直接下达了病危通知书。我三叔大怒，动手揍我爸，还好事情最后有转机。已经死亡，节哀顺变吧。你说什么？你再说一次。刚匆匆赶到的陈宏宇听到此话后，双眼已经变得血红，仿佛下一秒就要择人而噬。病人已经没呼吸了，节哀顺变吧。靠，节你妈的哀！老子唯一的侄子没了，你叫我节哀？此情此景之下，向来泰山崩于前儿面不改色的陈宏宇终于彻底爆发了。院长，你凭什么打人？我们要去政治部告你。见自家院长竟然被人当众扇耳光，急诊室内的主任、护士们顿时急眼了。小齐刚才这帮人有没有好好治？大队长，他们并没有敷衍，确实全程都在努力抢救。听到齐环的话，陈宏宇脸色稍霁，但一想到自己侄子的死亡，心中的愤怒没有丝毫减少。庸医，给我滚！院长听后叹了一口气，我们还是先出去吧。进抢救室后，看着静静躺在病床上的我，陈宏宇头一次发现自己的脚步会如此沉重，有些艰难地挪动脚步向病床靠近。18年来，陈宏宇第一次见到了现实中的我，还没来得及聊上一句话，一切都这样结束了。想到这，一股出奇的愤怒几乎要将他的胸腔撑破。他立马掏出了卫星电话，拨出一串数字。电话刚一接通，陈宏宇便对着电话狂吼道：“陈洪江，你真是个废物！你给我等着，老子马上回家废了你！”老三，发生了什么事？陈峰怎么样了？陈洪江，你还好意思提陈峰？要不是你这个废物养的一帮废物手下，陈峰能出事吗？我他妈竟然还信了你能保护好他！陈峰没了，彻底的没了！你跟你那帮痞的暗影卫给我洗干净脖子等着，老子要亲手一个个废了你们这帮废物！听着电话中陈宏宇愤怒的狂吼声，陈洪江的身体一点点变得冰凉。他怎么可能听不出陈宏宇话中意味着什么？老三，不可能，你是不是在骗我？然而回答他的却是嘟嘟嘟的忙音。这边陈宏宇挂断了电话，感觉气还在头上，他胸中怒气并未稍减。他左右张望，突然他发动了。只见他几步走到正在照顾妻子的陈宏远身边，抬起手，用尽全部力气朝着他打出一巴掌。下一秒，陈宏远便像炮弹一样被摔出去5米远。大队长，你们几个给我站住，不关你们的事！陈宏宇喷火的双眼一扫，小齐等人刚刚迈出的脚步顿时僵在原地，不敢再往前半步。陈宏远，你个废物，你怎么可以这么无能，连自己的儿子你都保护不了？我他妈今天要废了你！身形一闪，迅疾无比的一脚踹在刚刚爬起的陈宏远小腹。遭受自家三哥2次狠辣重击的陈宏远，艰难的再次从地上爬起，捂着嘴咳嗽了2声，再也压制不住，一口鲜血从陈宏远口中喷出。三哥，躲！陈宏远赤红着双眼，声音异常沙哑。一声三哥之后，压抑的情绪终于绷不住了。陈宏宇见自家老四这副模样，心头顿时一软。本来狂怒之下还要继续教训陈宏远的心思，也顿时烟消云散。1个小时后，急诊室内，陈宏远看着我那苍白的脸庞，嘴唇不断翕动，喉头不断上下，
强压着哽咽声，但泪水却是止不住从他的眼角滑落。程峰，是爸爸对不起你，你快点回来吧。陈宏远看着我，双肩止不住的颤动，绝望的呜咽声让一旁早已见惯了生死的齐桓等人都不由为之动容。突然，恍若幻觉一般，陈宏远看到我胸腔传来一丝几乎微不可察的跳动，顿时呆了，在愣了足足5秒钟之后，立马低头过去紧盯着。咚！足足半分钟后，就在陈宏远几乎要崩溃之时，微不可察的跳动再次传来。瞬间，陈宏远激动狂喜到无以复加。三哥，陈峰没死，陈峰他还没有死，快过来救救他！陈宏宇眉头一皱，他以为陈宏远这是伤心过度，出现幻觉了，甚至可能已经有些精神失常。老四，陈峰已经没了。不，三哥，陈峰没死，真的没死，你来听，他还有心跳，他真的还有心跳。看着满眼期待的陈宏远，他还是上前俯身，照着陈宏远的样子低头过去，紧盯着胸膛之上。整整1分钟过去，陈宏宇没有听到任何一丝一毫的动静，心中满是失望，看来果真是他想的那样。咚！就在他即将起身的刹那，一声极其微弱的心跳声顺着耳廓传入了他的耳中。咚！又是将近1分钟过去，当那声久违的心跳声终于传来，陈宏宇的嘴角刹那间扩大，旋即他的身体如弹簧般瞬间站直，无比激动地朝齐桓大喊：小吉，快把那些医生全部给我找回来，立刻，马上！是。老四，陈峰没死，你放心，今天我们一定能将他救回来，就算是阎王来了，我也要救他。